来到的低开冰的各位臭男生们，快点！我们今天要这个财库二选一的这个部分，我觉得开启这个8bit 的75C 非常的适合，你们觉得呢？各位臭男生们，而且我觉得就是，其实我就是很少玩这种什么。什么残酷2选1啦，像之前不是有那个什么 VTuber 的残酷2选1嘛，然后各式各样的残酷2选1，之前好像都没有碰过，然后这次会想要玩，我只是觉得很好奇，里面到底会有什么样的一个选项，对，然后我觉得有男生的话一定也有女生嘛，对，结果今天早上就看到就是其他 B 朋友有在玩，就是男生讨厌的什么女生类型的，对之类的，我觉得时间允许的话啦，我觉得男生女生部分我都会想玩一下，如果时间允许的话，对，大家晚大家好，欢迎来到的迪卡冰的，对，所以我们今天要来选一下猪猪心目中的臭臭男生、坏坏男生到底长什么样子？对，只是我在想说，里面的选项我其实会蛮想，有一些可能会想要分享一些，可能就是台湾在亚洲父权之下，可能男生怎么样辛苦，或者是女孩子怎么样压抑之类的。我觉得两边其实都蛮辛苦的啦，所以那这些选项的部分，我觉得有一些东西应该都蛮值得探讨的。对，我就臭，哈哈，说完妹，你明明很香，你怎么会臭呢？小西老师你拉塞，小西老师辛苦你了，我这2天差不多就可以来做个测试了，然后我看有什么问题，我会在歌里说谢谢你的肝脏，谢谢老师。这总之就是参加人事乐队就会出现更多的坏男生，可以玩得更久。什么东西啊？因为我很担心我没有办法玩太久，所以我是很像最多选项的很像是160几个吧，但我担心我玩不到那么久，我觉得我就选一下128好了，但我想了一下128搞不好我也选不到。还好单身嘛，我觉得无关单不单身啊，就像我自己也是单身好久的猪嘞。那我自己其实会觉得，就以自己的观点去看一下，它到底有什么神奇的选项，我好好奇哦。好，我先跟大家打招呼哦。首先涛娃娃，然后好看坏男生涛娃娃，然后你们可以帮我听一下我 BGM 跟我的声音。对了，那开始啦！我们这个今天我来残酷2选1，我们要配合就是75C 8bit，有紧张感，对不对？对不起，我很臭。不过你怎么看都不像是臭臭的男生啊，感觉你还香香的这样子。对，好，然后声音如果要调整的话，记得跟猪猪讲一下哈。接下来是电视声音啦，下来看猪猪觉得怎样的男生坏坏。对，我今天就要跟你各位成熟的坚决不凡的你各位面线们一起来剖析这些坏男生，对，然后在座各位都被骂过。其实我觉得，如果里面真的你们有些事情有进前8强的那种坏，而且你们曾经也做过的话，那可能真的还蛮坏的。可是我也很好奇，到底前8强到底是怎么坏？对，不过我们目前的选项离前8强还有一段距离哦。然后没有全中之候补，这样最好你们都是候补啦。对，谁知道一拉赛，就剩大哥一拉赛。正是大家晚，大家好，来看拍杂波，呵，欢迎来看林家拍杂波，来看坏男生。然后长官，对，对，我们托大宝老师的福，就是算是毛毛老师那边制成的，就8bit 的75C，以及就是刚刚我们在 loading 的时候听到的，就是打开始版本的子吼，我们就是今年又多了一些 BGM 可以让大家一起玩啦吼。然后现在伊拉赛，欢迎来到这迪凯频道哦。然后这是普隆公囡仔，吼，这普隆公囡仔呢，这普隆公囡仔有够高嘴，讲家己是普隆公，够神奇的。因为这个普隆公，每次看到这个讲法，我都会想到我表哥我表哥他是职业军人，然后他就是自己成家立业之后啊，基本上他职业军人很早就去当了，他很年轻就签下去了，所以他其实也在很年轻的时候的现在就退休了，完全就是
令人新鲜的退休生活，然后也结婚生子了嘛。然后我每次看到那个群主，他都会说自己是那个普隆公，就是专给灰亚东西普隆公，够狗追。所以我看到普隆公，那我想到我表哥这样子。好，接下来我再一一打个招呼。阿是后伊拉塞，欢迎来到迪开不用的。好，然后如果这个时间刚好要休息吃饭的，我们一起配着臭男生一起吃饭。然后米娅伊拉塞，等一下，米娅你怎么会是臭男生？你不是臭男生啊？不是啦。对，即使是男生，我相信你们都不会那么臭，好不好？然后我记得 Nova， 吼，谢谢你再过来啊！是妹夫爸爸伊拉塞，我安大家好，然后是小天，大家我安大家好，精明干练好吧？所以这样听起来行吗？好，谢谢他瓦，感谢就是帮忙，就是都会帮猪猪听 balance 的他瓦小天使。然后，三哥中岛来拜土地公，先来拍几个酒喝，好，没有关系，那请帮我跟土地公爷爷打声招呼，虽然说他可能不知道我是谁。对，哦，这个臭臭老师，小便用马桶，喝汤用筷子，考试只选 B， 坏男子啊，这个不够坏，这个实在太可爱了。臭臭老师，正好是臭男生，不是你们为什么这么喜欢对号入座臭男生呢？最近好吗？要抗台没有办法吗？没关系，我们还有什么？我们还有回放吼，各位男生们，对，希望你们都不是今天就是前8强选项的臭男生，好不好？好好奇哦。那今天因为选项比较多，我觉得我们是不是快点即刻开始好了？对，你们怎么这么多人想当臭男生啊？好了，我把画面切到另外一个视窗，然后把你们的聊天室拉出来，好，我们就可以差不多开始来我们这个臭男生的选项。哇，128强，我不知道今天会选到几点，会不会就是可能今天选不完，然后明天继续之类的哈。好，来，首先呢，我觉得这个很好选啊。就是发生完关系倒头就睡，然后长得不好看又打扮土气，一点都不像韩剧或者是 K-pop 的精致男偶像。怎么了？一定要像 K-pop 精致男偶像吗？怎么了？我们台湾加9风不好吗？怎么了？这个选项是怎么回事？怎么会这样？有人选这个选项的话，完蛋了，三观整个毁掉。我觉得这个很莫名其妙。对，这还好是128强的部分。对，这个真的就是莫名其妙了，你知道吗？是怎么了？一定要 K-pop 吗 ？K-pop 世界第一嘛？画了发。对，即刻开始。陈汉，欢迎来到的迪开中岛吼，今嘛是中岛休困时间呐，要加中岛的时间吼。好，这是算是那个中午休息时间，我们一起来看看你们有没有变成所谓的臭男生的选项呢？然后塞巴巴巴伊拉塞，说不定要操控你就吐。我觉得。对，这个打扮我真的觉得很不公平，对，超级不公平。我自己本身算是我很爱漂亮，可是我记得之前我的男性伴侣，其实基本上我真的不曾挑剔过他们的打扮，我觉得那个是个人的自由对，所以一定是选左边。可是我觉得左边的部分，其实我觉得也有待讨论，是因为如果今天是第一天见面，至少要装一下嘛，对不对？可是如果是老夫老妻的话，就是可能发生完关系，因为这是剧烈运动，倒头就睡之类的，我倒觉得也蛮合理的，因为真的很累。因为我觉得就是大家其实年纪越大，生活压力越大的这个状况下，说真的啦，我们剧烈运动完之后是倒头就睡，其实是很合理的事情。好啦，但是基本上2选1的话，我一定就是选左边这个啊。我觉得穿着什么的，其实那根本就是无关痛痒，好吗？但是不要不洗澡啦，不要不洗澡，不洗澡猪猪没办法，对，要乖乖的，不可以不洗澡。好，然后接下来的选项，衣服都乱搭你就涂。听到什么男模会馆有点头痛吗？我觉得那些也是要置装费的啊。怎么最近男模会馆的议题吗？我不知道是那个是什么议题耶。如果已出现的话，左边的确不行了哦。水灵，没错，难道水灵？难道水灵有类似就是遇到渣男的经验吗？好啦，但是我觉得应该是听姐妹们分享居多吧。对，可是问题是发生什么关系？不是只有男生会累吗？会吗？可是我觉得那个是双方都还蛮累。
这两个你都还行，是不是？刚刚左边的话，万一扭到小孩怎么办？我觉得左边那个这个是有点节外生枝的题目了，因为左边他们就只是在探讨说，就是可能今天就是发生完关系就睡觉这件事情，跟有没有做防护措施，那是另外一题了。对，我觉得那个是另外一题了。现在两个都觉得很不好嘛。来，等一下哦，分不出口红颜色差异的色盲男，一直碎念同样颜色口红买过。好，遇到很委屈的事情找男生哭诉，男生只会说教或者是说女生蠢。这个就是我之前跟你们就是聊过的，钢弹我也看不懂嘛。对，我今天花了5000块烫这个头发，男生也看不懂啊。然后你们买了8000块的钢弹啊，不是都一样吗？对，这个东西很罗生门。但是遇到委屈的事情找男生哭诉，男生只会说教跟说女生蠢的话，其实我会偏向右边，我比较没有办法接受因为有些东西其实就真的对对方而言是色盲或者是钢弹盲好了，像我可能就机器人盲，我真的看不出来，我顶多就是说啊，不是都一样吗？怎么这么贵？为什么要一直买？就可能会碎念之类的，可是我也不见得会碎念啊，我只是就会觉得说，哦，我看不出来，但是我尊重你。可是我觉得其实我不太喜欢说教男我本身自己不太喜欢说教，我自己很少会对别人说教，我不会对另外一半说教，我只会尽可能去同理对方。所以我觉得今天我只是希望你来倾听的时候，你却一直说教。然后我觉得有一些父权的男生蛮喜欢去享受，就是女孩子依赖他，然后他就会开始说教，然后他就会开始就觉得说啊，人家在依赖他，然后他就会觉得很有满足感，拼命说教，然后之类的这个状况，我就不太喜欢。对，我觉得对啊，不懂不要紧其实我觉得难免会发生嘛，在一起久了，然后左边的部分其实难免会发生而且我倒觉得是还蛮正常的事情。例如可能就是即使是可能我只是买个盐巴，但是我可能盐巴买了很多款，这个一样会被碎念。对，但是我觉得这还可以接受，但是右边的这个部分我就比较没办法接受。对，说教真的很烦，其实我不喜欢，就是说教没办法，说教没办法。对，我觉得说教真的是没有办法解决问题。对，我看不出来最好，这样就没办法。是不是长官？我们要就是利用这个漏洞。只有看 VTuber， 然后我家人看到说不都长得一样吗？是不是？这位是 SIK。Seeker さん吗？いらっしゃい，欢迎来到的迪凯宾的，我们来看一下，到底什么叫做所谓的坏男生？我自己也很好奇，这些选项到底有什么？然后接下来用各种理由假装是意外同母女子。等一下，这不太 OK 吧？然后超级帅气又善良又聪明的完美帅哥就是同性恋，怎么了？我跟你讲，我遇到很多姐妹，她们真的就是很完美，但是她们就是不喜欢女生，又怎么了？她们很完美，无关性别，这怎么想都觉得这个选项有问题呀、同性怎么了吗？对啊，这一题，我觉得就是如果我们生而为人呐、选择了右边的话，那可能会对于这些族群蛮仇视的。我在想，对，所以我觉得，对啊，这个性别的部分是大家的自由，所以我基本上会选左边。我对，不可以乱摸女生，不可以，这个太坏了。好，接下来帮女生取难听的绰号：乳牛、大象腿、银娃、美乃滋。哇靠！好，跟女友提议去交友软体找一个陌生女生来一起。什么东西？等一下，我头好痛哦！我头很痛这个，天哪，这个就让我觉得很难选的。跟女友提议去交友软体找一个陌生。等一下，这个很难选的，我觉得两边都，
我我觉得啊，这好冲击哦，因为其实我认识的有一些，不管男性跟女性啊，他们的确是有右边的需求，就是右边的需求就变成说，可能男生跟女生他们真的是 OK，然后去交友软体再找一个不管是男生还女生来玩3P，这个是他们两边讲好的，然后就真的去玩了。对，所以如果是在你情我愿的状况下，其实右边真的其实还 OK。可是我觉得随随便便帮女生取绰号，然后就觉得很像很好玩的这个，其实非常的，唉，怎么办？这好难选哦。对，左边其实对我而言是非常怎么讲，非常自我中心的一个行为，但是右手边我自己会想到说，如果女生也真的觉得好好玩哦，我们来玩一下之类的，我的天哪，很难选啊！哦，帮他解锁人生成就，我真的觉得两边我都没办法我自己本身是两边都没办法啦。怎么办？我觉得我在这边就卡住了。好，谢谢我们今天的配信就到这边，谢谢。我们今天的配信就到这里，谢谢。哦，太难选了，我觉得发明选项很极端，对。右边的话，我觉得没有女生的性格在，会有点模糊。的确，右边如果女生 OK，好像就稍微好一点。我也这么觉得，因为其实我自己本身啊，我对于欲望是觉得那是很正常的事情。我自己本身是觉得说，像我之前有跟大家分享过，色什么的，妈呀，超香！我自己本身是对于欲望是觉得说，那个反而生而为人会有的。那如果说右手边这一点，两边讲好，而且搞不好女生是很会玩、很爱玩的这一型，而且防护措施有做好的话。其实我认识的朋友有一些是新闻主播，他就真的是这样玩，长得漂亮，他不缺，但是他就是缺这些人生成就。对，所以我觉得我应该会选左边，因为左边其实比较自以为是。对，因为右边搞不好是皆大欢喜，我这样去分析搞不好啦，所以我觉得好，这样想的话应该是左边。哦，好。就先这样，好难选哦。OK， 接下来，我天哪，我没想到这个会这么难选呢！我天哪，我一大家取过什么会跑的乳牛这种绰号？等一下，这两边可以直接说哦，左边是造佛，右边是那个道德底线。没结婚的话，对，如果说刚刚的右手边，如果基本上啦没结婚的话，其实都是大家的自由。我倒觉得右边其实可商量，但左边我是没办法。对，左边我觉得非常的就是自我中心。好，然后对，长官，你真的太了解我了。对，好啦，接下来交往过后对自己维持距离，从未主动有亲密举动哦。等一下，这个选项又是怎么回事？等一下，怎么了？交往后对自己维持距离，从未主动有亲密的举动。上女生的厕所，上女厕的男性。好，我觉得这很好。上女厕的男性，其实我觉得好，简单来选，我觉得我应该会选左边啦，因为上女厕的男性啊，如果说他本身性别认同的部分，对这个就待讨论了。对不起，我自己是会觉得说，我也认识一些朋友，他们就是在性别认同，的确他们没有办法认同自己是男性的状况下，对，所以我觉得右手边可待商量，对，但是
左手边的部分，我会觉得说，其实我自己是很喜欢，就是跟另外一半就是有肌肤接触的人哦，所以就是基本上我会觉得说，今天在一起的话，那是你对我无猪无鼻，鬼气卖这会之类的。好，我选左边，欲望就是一切，谢谢。我觉得我的选项应该是还蛮神奇的哎，就是超乎一般人在想的东西。对，而且现在的厕所其实有跨性别或者是多元厕所出现哦。对，所以我觉得有没有可能，对，男生就是男厕太满又很急，可是男厕说真的很少会有满到让，应该说女生上厕所本来就很容易需要排队，可是男生真的好解决了。对，好，欲望就是一切。好，等一下。我觉得肥仔办事时一直问手不手到不到，我真的觉得今天这些选项好娱乐哦，这个选项好娱乐哦，天哪！不是。厕所你要用过吗？感觉上还是男生在用，是不是？好啦，多元厕所其实我知道有，可是我还没有真的去用过。我想说就留给需要的人这样。好啦，这一题我真的觉得肥仔怎么了吗？肥仔怎么了？肥仔又怎么了？对，为什么老是肥仔又被贴标签？对，然后右边真的很烦，右边可以不要这么烦吗？对，肥仔错了吗？怎么了？右边完全不行啊！好。哦，我的天哪！分手后写书挽留，或者是事后复合，令女生吓得精神崩溃。等一下，徒手隔着裤子挖屁股。等一下，我先选出来，基本上左边我就比较没办法，因为左边基本上是可以报警了，对。但是右手边，其实我觉得其实相处久了，难免会有这一类的一个行为。我觉得其实相处久了，就是涂着手隔着裤子挖屁股，难免会有，因为你可能就不小心的那一刻，你可能就突然屁股，或者是你们的菊花很痒。对，然后等一下，粉圆，对，我就问，其实这些东西，女孩子有时候在瞧内裤，也是会在偷偷的，在人家没有看到的时候，可能快点瞧一下。对，女生其实也是会瞧内裤的，也是可能会觉得啊，不小心那边好痒，但好害羞，瞧一下。我觉得那个真的没什么，特别是如果真的以后可能结婚生活在一起，难免会发生。对，我是觉得我们要尊重。大家都有挖屁股的需求，好不好？对，一定是左边不行，左边太糟糕了。对，我觉得挖屁股怎么了？我要，而且在外面的话，这个动作也还好，我觉得比花前面。对啊，你看，我觉得不管男生女生都有瞧内裤或者挖屁股的需求，我们要给予尊重，好不好？对，要礼貌就要尊重。哦，好啦，这一题不用选了吧？这一题怎么看？月球表面怎么了吗？又是外表的东西。月球表面怎么样？爱到你了吗？怎样？你又不是阿姆斯壮。当然是选左边啦，这不用讲了，一定是左边啦。对，左边这，我觉得不管男生女生都一样，因为其实也是有女生对男生家暴的。吼，这个基本上无关性别，有动手。就请离开他，真的。好，接下来，对不起，我现在的画面一直留在刚刚的抠屁股，抠屁股怎么了吗？抠屁股，我真的觉得蛮可爱的。挖完还闻一下，等一下。燃烧神教，我说真的，其实我觉得，如果真的生活在一起，就是挖完还闻一下的话，其实我不会到真的非常的，就是觉得说那个是天崩地裂的事情，我可能只会念一下说你到底在干嘛，或者是一直狂笑之类的。
好，对不起，我们快点回到这一题。跟女生约会还跟全家人报备进度，哇哦！只关注自己需求与感受的自恋男，对女生缺乏关注与理解。报备我也觉得还好哎，对，因为报备，因为其实有一些家庭他们真的感情特别好，那可能全家集体商议怎么样追求这个女孩子，怎么样让她嫁入门当媳妇儿，我都要觉得不是坏事情。但是右手边基本上就只爱自己，这个我没有办法。对，没错，这题选右边吗？没错，没错，没错。因为我觉得家庭和乐，然后如果我今天不管是不是宝妈还是妈宝都好，我觉得如果出发点是家庭和乐，然后可以知道说，我今天就是喜欢这个女生，我们进度到哪里了，请家人支持我，给我一些意见，我倒觉得是好事情。对，好，右边不行，右边拜拜。对啊，全家助攻也是有的哦，而且很温馨哦。觉得进度可以，但是要做什么事情要问候家人就不行了哦，也是。对啊，太过的话就真的是宝妈妈宝了。对，然后接下来一直表示自己和女友或老婆情感不好，这有事吗？怎么了？这个很烦，这个我之前有遇过，真的很烦。左边这个完全不行。我现在又想讲了，在任何场合打赤膊，等一下，我觉得。两边比起来的话啦，就是情感上左边的行为，我觉得我觉得对我会选左边，但是右手边，我觉得，我觉得打赤膊，我觉得。其实很多男生会在家里就脱光光之类的，我觉得其实我真的觉得还好啦。但是如果今天是在公园下棋的阿伯之类的，我觉得至少你也穿一件吊嘎啦。对，但是我觉得有些人他们真的就是因为好南部很热，打个赤膊真的比较舒服。其实基本上也就好啦，南部还蛮常看到的，因为其实我说真的，对男生其实很容易怕热，所以在家打赤膊对我也是很正常的事情。甚至就是我们社区有一位固定替我们回收的伯伯，他已经做10几年了，每次看到他就是打赤膊，他真的超屌，他连寒流都打赤膊，你知道吗？嘿啊，我老公哎呦阿伯你都没领哦，没啦妹妹，少年人讲什么领哦，拍谁啊，阿伯家就用哎，对，所以我觉得我们要致敬，就是在可能。冬天依旧打赤膊的这个替我们就是回收打理的这位辛苦的阿伯，我们致敬他，我们绝对不可能选右边，对不对？对啊，你在整卡所在嘛，常常看到有无？左边不行啊，左边怎么了？左边这个人就很有事情。左边的吼，其实有一些就是我知道那个一个巴掌拍不响啦，其实。有一些女孩子意会到这样子的一个行为，或者是男孩子哦，他们就是因为你情我愿，他们就会开始去陷入这些风波里面。其实我觉得那个都是嘎地吹啦，真的。阿北是不是没钱买衣服？其实不会，你知道阿北他的子女都还蛮有成就的。阿北我记得很像是一个是护理师，然后另外一个女儿是地勤的样子，很厉害呢。阿北他靠回收赚了很多钱，对。OK， 接下来常嘲笑别人的外表身材，这个不用选了吧？这个怎么选都是左边很有事情。秃头又怎么了？秃头又怎么了？我觉得这次的选项怎么一下抠屁股怎么了？打赤膊怎么了？月球表面怎么了？肥仔又怎么了？秃头又怎么了？是怎么了？这些东西。好，我只能说这是非常的个人观点，只是我觉得我可能对于外表什么的，我真的觉得是大家的自由，不要冒犯到别人就好。但是秃头又怎么了？对，秃头怎么了？所以基本上我自己本身，对左边我真的也不行。我觉得左边那个就是常嘲笑别人的外表身材，其实也是体现了自己其实是没自信的人，然后自我中心的人。我觉得这个跟什么一样？那跟就是会喜欢随便帮
自己的朋友或者是异性乱取绰号的人一模一样，因为他们非常的自我中心，他们就认为自己的世界观就是全世界，这个完全不行，好不好？对，秃头怎么了吗？搞不好人家秃头赚比你多，有时间在那边嘲笑别人外表，快去赚钱。我觉得有些学校故意的，算是一种筛选，我也这么觉得。彭迪说是光头不一样，我跟你讲，很多光头都很帅，而且有些光头其实多少啦，也因为可能自己有雄性秃，那干脆就是不留头发了，直接就是光头，也很帅啊，对啊，没有问题。让我们看接下来，赚的收入比女生还少吗？等一下，我觉得，等一下，我真的觉得怎么了？等一下，我觉得这次的残酷二选一奇怪了。请问以往的残酷二选一都这么闹吗？等一下，我真的觉得共同老大是对，共同老大是蹦想是另外一部哈。我觉得这些选项怎么了？好，我们刚好探讨到，就是可能翘屁股之类的，那个可能就是不经意的，那个真的没办法。对，但是我觉得两边加起来的话，两边要做筛选的话，真的是右边就可能没办法呢。我觉得一直是怎么回事？如果今天你只是心血来潮，可能买个什么子弹内裤，想要去新潮一下，换个三角内裤来穿，然后发现靠三角真的没有四角好穿，然后不得不瞧一下之类的，那没有关系，对。但是你不要一直瞧，你一直瞧真的是性骚扰，对，或者是我真的对这太大了，这太大的烦恼，不行吗？而且可能这子弹内裤又太紧绷，然后好死不死就今天一定规定要穿牛仔裤之类的，对，那好，那就是不得不的时候，你去角落瞧，或者你去厕所瞧都好，你不要一直瞧，你不要一直瞧，可以吗？等一下，你有吗？沈月怡的是，对，我觉得大家都有，就是可能抠屁股或者是瞧各方面东西的需求，对，但是一直瞧真的有性暗示，没错。那至于左边我跟大家聊一下，就我自己这边的一些观点跟经验啊。其实我知道很多女生会去 care 说男生赚的多不多，可是今天一旦你成家立业之后其实比起赚的多不多，我自己是觉得啦，这个男生愿不愿意去付出跟经营这个家庭才是重点。因为其实我这边有很多已经成家或者是生小孩的姐妹，那这些姐妹群组我看到了很多很多神队友，但是这些神队友其中一两个他是主内的，他就是没办法出去赚钱，不是没办法，而是就可能女方赚的真的比较多，在这个状况下，他就愿意主内，对，他就愿意真的就是说可能接送小孩、煮饭，还有任何家务事，他就一肩扛。对，我真的有看过，所以其实我觉得结婚前、结婚后的一些观点可能会不一样，但是我不得不说，钱是很重要的。可是在我历年看下来啦，说真的，今天这个男生钱赚的再多，万一出去养小三，或者是今天回来跟你就是言语羞辱，说你怎么就是只会在家做这些黄脸婆，外面妹子都比你漂亮，这个你会不会当下也会觉得很后悔？是把酒哥的拉巴吗？干嘛嫁给他之类的？跟你讲，就是钱赚的再多真的不比一句你辛苦了，或者是我爱你，懂吗？对，这个是我历年看下来的，我发现所谓的神队友赚的多不多，其实不是重点，也或许很重要，可是重点是他有没有这个心，要经营这个家庭，跟好好照顾小孩，这才最重要的。对，所以猪都，我不是，等一下，珠子。我没有遇到一直瞧的，我只是觉得一直瞧有事情吗？抱歉，我先瞧一下，这样很好啊。对，好的，我爱你嘛，谢谢牛妈，我知道春姐姐也很爱你，对不对？对，我觉得愿意分工扛家庭，其实对于特别是亚洲的男性，其实真的很不容易哦，因为亚洲男性被投射的眼光，他们就必须一肩扛。如果说他们主内的话，反而还会被社会观点或者是父权压制。对他们而言是很尴尬的。但是我看到的这些愿意主内的爸爸，或者是愿意去分担的爸爸们，他们不见得赚得多，可是他们真的就是做到了所谓的和谐分工，
体谅，就是友善、尊重、包容。对，我觉得一路看下来，这才是最重要的。对，那钱的话，如果不够的话，难免会吵架嘛。但是说真的，吵一吵就是一起想解决的方法，继续经营下去就对了。好，因为老婆还说不会嫌弃收赚多少，主要是存钱不要乱花买必需品嘛。我跟你讲，这个 Saber 完全不用担心，好不好？我们 Saber 家本身就是个矿场，每天都有黄金300两，到底怕什么？对不对 ？Saber 又会想把对方掐了。对，我觉得说真的，我看下来钱多，但是你性格差，然后时不时会讲出一些言语羞辱的一些话语，而且那些言语羞辱的话语，有些男生他是不自觉的，他甚至不知道自己讲的东西非常的沙文主义，这个非常的痛苦，真的，就说不理想我鸡皮疙瘩，对，一直瞧，对，里面是有虫吗？你如果痒的话，你可以去看医生啊。对，我觉得主内没什么，而且反而就是男性必须经过主内的这一块，你才有办法去同理说，可能所谓的育儿真的是团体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团体合作，并没有办法一个人去独担。如果今天一个人独担的话，那真的啦，对方也不需要你了，真的。右边可以是老婆赚得多，对啊，你看，所以其实我觉得有些男生其实有时候他们会放不下，就是说可能女性能力比他好的这个担子。不得不说，我前任其实就是这样子，他没有办法放下所谓的男性的尊严跟可能女性能力比他好的一个担子，所以把自己搞到坏掉了。那就两边都痛苦啊，真的超级痛苦。对，所以我真的觉得赚的比女生少真的没关系，现在是多元社会了，你他妈管你男生女生，好好照顾自己，好好经营自己的家庭才最重要的。好，你不要一直用手敲尿，我选你了，对，这个很重要。对啊，主内其实真的都辛苦啦，主内其实真的24小时你没得休息呢。对，主内真的很辛苦。对，好，接下来友善气质，友善尊重包容。外部先生，对，真心话怎样？好，接下来好不好？约会时没开车来着，怎么了吗？你不会自己开吗？哦，对不起，开喷，不是使用 iPhone 或买不起 iPhone。我觉得这两个都很有事情。你想要当一个30公分小民，口袋有一只什么 iPhone Pro Max， 有一个什么法拉利钥匙，你好吗？对不起，兄弟们，我真的觉得这两个都很有事情哎。没开车来载怎么了吗？你不会自己开车吗？我觉得这个好物化男性哦。对，等一下，不是啊，不是珠子，珠子，你们家也是挖矿的，你们不要这样子。对啊，不用 iPhone 怎么了吗？没开车来载你怎么了吗？你自己坐电车啊，怎么了吗？对啊，不是，对啊，你没车自己买哦，你怎么了？废了。对，我就不会用 Apple， 我也不会啊。怎么办？这好难选哦。约会时没开车来载，不是使用 iPhone 或买不起 iPhone。对不起，我选不下去。对不起，我今天配信到此为止。对不起，我到可能那个。这是几强啊？64强是不是？对不起，我到64强我就喷掉了。对不起，我选不出来。我天哪，是不是选股大哥？我选不出来，我真的觉得我三观毁掉了。这两个我觉得我选下去，我都觉得我不行。我这两个我选下去，我都觉得我应该被折断着。等一下，我把不会好了，等我一下。这时候我们就要请出哦，就咱旧年哦，咧拨款的时阵哦，会调米杯哦，在这个时阵就提出来就对啊哦，咱拨杯一个哦。不是使用 iPhone 或买不起 iPhone， 为什么 iPhone 就是品味？怎么了 ？iPhone 就是品味吗？怎么了吗？对，我觉得这个题目，约会时没开车来载。我真的选不出来，我觉得。抱
歉，今天超跑被朋友借走，今天搭私人飞去看大谷打球好吗？哦，我选不出来啦，一定要选吗？哦，好烦哦。哦，好，谢谢水灵宝贝给我一个就是可以接受的理由了。哦，好生气哦，今天明明是下雨。哦，你不是很期待跟我的约会吗？你应该开车来。哦天哪，我讲不出这些话，我天哪！哦，好，我实在是没有办法选右边啦，的确是这样子，因为我觉得 iPhone 怎么了吗 ？iPhone 就尊爵不凡吗？怎么了？哦，好，对不起，我该选左边了，因为对于一个就是单身已经800年的猪来说，开车对我而言是一件很正常不过的事情了。我自己开怎样？好气哦！你不开车来载我，我自己开，好气哦！你坏啊！三观毁了。好，哎，老娘自己开车出去没错。好，不用这么头痛吗 ？OK， 没问题，谢谢。然后好，孔同的普信男长得不怎么样，却一直说自己要少。我觉得这怎么选都觉得左边很有事情，但是右边呢又怎么了？右边又怎么了？我不要选了啦，你们来选啦，好烦哦！我觉得，怎么选呢？我觉得两边都很有事。我觉得两边都很有事哎。一直说要小心被男同志什么举报或性骚扰，自认身处在危险之中。好烦哦！怎么办？好烦哦！左边的目标不是自己就算了，还觉得是自己。看到女生脖子是不是？不是，我很想请这位作者过来访谈一下，然后好好骂他怎么了？怎么办？好难选哦！怎么办啊？我才做到第14题吧？好，我们就想象这位恐同的普信男，好，我们给他一个合理的理由。这位恐同的普信男可能真的有曾经真的自己长得真的不怎么样，好了，他也认为说他不应该这样子去歧视这一类的族群，但是搞不好他真的被弄过，好不好？我们就当做他真的被弄过。这样相较之下，这样是怎样？女生留短发怎么了？好 ，OK， 我站在女生这边。这些题目怎么了？因痴男在 KTV 一直抢麦克风，插播自己的歌曲，在旁边大声乱唱嘛。这个我 OK， 我总算有办法选出来了。我觉得爱喝酒闹事比较严重，两个的话比起来的话，爱喝酒闹事很烦。对，然后左边的话就，对他可能就很开心，对。他可能就800年只唱一次歌，然后就很烦，因为可能真的是感情够好，然后才狂插播，然后插播就被人家刁，然后被揍什么之类的，他很开心之类的，因为很开心。对，我是这样子给他一个合理的理由，但是右手边呢，真的没办法，就这两个都很烦呐。但是硬要选的话，对，果断右边，这个会出事，而且这个会。这个如果你常常进警察局，你真的会让你的家人很疲惫，也很狼狈，而且真的是不定时炸弹，超烦的。
对，还好不喝就不要喝酒，真的喝酒超级误事，对，闹事真的右边出人命啊，对，真的不要，这就很胖哎，好不好？好，我总算有可以选出来的选项了 ，OK， 啊，不到5分钟就左边怎么了吗？搞不好人家就很累，人家搞不好就是一秒钟几十万上下的总裁之类的，人家就好不容易今天有时间兴致来了一下，但是就真的没办法，太累了，怎么了吗？你可以体谅一下吗？左边又怎么了？然后右手边说，强迫女友配合，好，如果是强迫的话，绝对是右手边啊，右手怎么了？右手边，我觉得这很好选。哈，邻居就有类似的，我超烦的，爱喝优美酒品真的超烦的。然后我觉得这一题很好选啦，我觉得左边其实人家很努力了，左边怎么了？你知道生活压力多大吗？好不好？以前年轻的时候可能1个礼拜3次，1个礼拜好每天都有之类的，但是一旦渐渐我们步入了社畜的年代，1个月1次就很了不起了，好不好？好 ，OK， 我们选右边。对，毕竟都选强迫了，我觉得强迫就不行了。一直叫女生拍胸部或色照，怎么了？说如果想要治疗什么女同志，就要让自己哈？哦，好恶心哦！哦，好恶心哦！哦，好恶心哦！这2个其实都很烦，但是我觉得，右手边真的不行。对，而且右手边是华灯初上的剧照，看得出来。对啊，刚刚那个左边可以配合医生啦，那我觉得两边其实都可以找方法的。那我还有一个男生拍拖了半年，好不容易把他钓上，结果约会一天，屌吧，这是另外一题。我觉得其实两边都不行，但硬要选的话，我觉得右手边就是两边都糟糕，但右手边超糟糕。对，右边莫名其妙，太具体了。然后左边的话就是。好恶心哦！我觉得这个东西其实跟厌女还蛮有关系的。对，该怎么讲？因为我觉得台湾在父权社会的压制下，男生可能有一些族群很厌女，然后连同他们自己思想跟讲出来的话都很厌女，自己完全没有意识。对，那男生辛苦，女生也辛苦，是现在台湾的一个社会风气。对，所以右边很糟糕，然后左边的话带商量，但是硬要选的话，右边很糟糕。对，右边真的不要，右边很想把它折断。对，右边请他原地转身。那我们看下一题。尿尿时不把马桶盖掀起来，是尿到马桶上。好。哦，这个绝对是右边了。对，这个怎么选绝对是右边了。怎么了？我真的很讨厌这一类的人，就是有事吗？对，反正之前清尿到马桶垫或者尿到地板上，我已经清习惯了。这对我也真的没什么，因为有些男生其实就真的比较生活白痴型的，他不是故意的，就是他也努力在维持，可是他怎么维持，可能就只能维持到60分、70分，对。但是他很努力经营我们的关系，努力赚钱，可能努力就是一起规划，可能接下来干嘛之类的。我觉得好，就可能清一下马桶，真的大家一起来，真的没关系，对。但右边怎么了？右边就是觉得随时要有备胎，不是吗？对，交友软体是什么？不要问我，我也不知道。交友软体其实我还真的没用过哎。而且你知道吗？我之前就是初配新闻有一阵子不在 Play One 那边，就是算是跟大家有声播嘛，我才知道原来那个东西也是交友软体算是一部分哎，我那时候完全不知道，原来 Play One 也是那个性质的，我真的是经营了1年才知道，你知道我真的是超边缘，对，我觉得是根本想约炮，非常有事情。左边就还好吧，左边就其实有时候连女生都会
不小心可能尿到那个什么坐垫下方哦，连女生都会不小心哦。我觉得那个互相维持就好了，左边真的还好，左边就是生活在一起会发生的事情，啊，右边就很有事情哦。然后他为什么会有罗志祥？好烦哦！罗志祥超烦的。哦，身边的朋友都是一堆人品不佳、不注重。哦，等一下，等一下，右手边，等一下，我觉得右手边是怎么了？参加偶像的演唱会或者见面会，然后拍照同时还在台。等一下，我觉得，等一下，我觉得这怎么看右手边都很有事情吧？哦，我那些是伊拉塞。等一下，对，我觉得，其实我觉得以技术性来讲的话，你要怎么同时做到右手边的这个状况？右边怎么了？对，我觉得，对，他哇，你跟我想的差不多，因为右手边已经是公然性骚了，但左手边的部分其实啦，我这边有1-2个姐妹的老公，的确他的身边都还蛮多爱讲干话的这些兄弟，然后不得不说，这些兄弟，那些言论我们女孩子听下来真的会蛮不舒服的。对，但是有一些人，他们真的就是有办法在家庭跟这些干话兄弟里面取得平衡，这个很厉害。就说他在家庭里面就是尽量给女性保持尊重，但是他跟这些可能兄弟们相处在一起，就会回到他非常干话王的那个性格，是有办法去做分别的。因为我觉得这个是男生的交友圈，那他如果在这个交友圈就是讲讲干话、抒发压力之类的，我倒觉得没什么。但是不要把这些让可能老婆或女性伴侣会觉得不舒服的言论带回家，我觉得那些都是可以再商量的。对，只是要做到这样的一个分类真的很难，因为我有一个朋友，她其实就是有点困扰这一点，因为她的老公真的身边真的就是比较少有结婚生子的，基本上都单身族群嘛。那她都会觉得说，他们都会用男生的观点去跟我朋友的老公讲说，女生就该怎样怎样怎样，但是明明他们也没有真的投身去做过人夫或者带过小孩。那我朋友的那个笨老公，那个坏老公就会把这些观点拿回来丢到我朋友身上，而且重点是小孩都是我朋友在带，这个超干的，你知道吗？但是如果有这一点的话，就是我觉得待商量啦。对，就是其实两边其实都觉得很头痛，但是右手边我真的觉得这已经算是影响社会风气的部分了。粉洋洋伊拉塞，然后有人跟我分享日本 ，Oh my god， 砂锅鱼，哦我的天啊，哦好恶心。哦不，哦天啊！对，可以沟通，不要带回家。他们的聚会，女生可以不要参加。对，因为如果说他们讲这些言论、讲干话，只是为了抒发压力的话，那就不要让你的女性伴侣听到，不然会真的会产生误会。对，好，右手边真的没办法，右手边真的很糟糕。对，兄弟们总会，对啦，出卖给老婆，那个没办法。好，接下来女生不管做什么事情都要碎碎。哦。一直觉得自己有机会，就等一下，我觉得我要来拔杯了，救命！的确，学会见人说人话，见鬼说鬼话，真的是太重要了，店先生，这个就是所谓的社会化。真的，自认为高人一等的人跟纠缠不清的人，
我讲我的观点好了。我觉得积极去为自己争取爱情没有错，只是他可能没有意识到自己しつこい，就是可能比较纠缠，比较烦人。对，我知道学烧开了。我觉得我可能会选左边，因为我真的很讨厌左边，我真的很讨厌碎念跟说教男，因为我真的觉得这些人都会觉得自己高高在上。但是天籁美声，谢谢。但右手边，其实我认为说每个人都有追求自己爱情的权利，只是他们可能用的方法，他不知道说自己可能比较纠缠系的，或者是说比较让女生反感系的，总是要经过这些尝试才知道说原来自己是纠缠系的嘛。对，所以我觉得如果他真的这辈子就是没有追过女生，想要为自己争取一次恋爱的机会的话，右手边可能就是我们最讨厌的讲的一句话，就是可教化。对，但是我觉得左手边就是不管女生做什么都要碎碎念说教，这个我会直接就拜拜。不，一开始我可能就不会交往，因为我觉得我们不是要听你说教，我只是觉得难过，可能亲亲抱抱都好。他妈，我不要说教，我不需要说教。好，大概是这样子。对，对，我刚刚真的一度想中离了，你知道吗？停不下来，就是说什么特意做什么的，没有啦，我只是就是在为我可能不选的那个选项找一些借口啦。对，狗底容易变成恐怖追求者，的确是对，但是我觉得两边比较起来的话，相处在一起，左边那个好可怕，右边的那个至少他没追到我，我还有办法就是直接跟他保持一些距离，但是左手边那个已经在一起了，很痛苦，超痛苦。哎，谢谢汤姆先生。好，接下来我们看。空气投篮怎么了吗？空气投篮怎么了吗？空气投篮怎么了吗？搞不好人家就是喜欢篮球啊，空气投篮一下怎么了吗？这个我黑了问号哎！有女生试图要搞暧昧会耍手，但却说自己不方便去靠，这个绝对是右边啊！我觉得空投怎么了吗？如果有人选空投，我倒觉得。他真的会让我毁三观哎，这不可能被选择的吧？空投，这不是对啊 NBA 的梦想吗？哎 ，NBA 是什么？等一下，右边描述已经有另一半的状况，那就不太行了。对啊，数据就说自己不方便拒绝或有。对，我看不太懂右边，但是我觉得我可以了解，因为好烦哦！他妈，我前任就是这样子的哦，好烦哦！早知道不要玩这个了，怎么各种前任的阴影都出现了？靠，越玩越生气。总之我跟你讲，总是会有一堆理由哦，总是会说啊，那个谁谁来找他，他真的觉得最近很烦，所以我必须要听他讲一些什么话之类的。他妈，但是我最近在忙的事情，我也很忙啊，我也想请他听我讲话啊，是怎么了？我的话就不能被听吗？啊，好，对不起，我们回到我们的题目。有没有看不懂啊？怎么了？原来这个书店总在这路上，好烦哦。对。我真的觉得就是想了一下，我真的觉得其实我是很容易就是为对方做太多，然后可能分开了之后，人家对方又会回来吃回头草的那一类型哎，我真的怎么这么容易遇到这一类型？我真的好烦哦，越做越气，臭男生，超烦的。好，我们接下来在鞋子里面什么塞增高鞋垫怎么了吗？喝热水直男怎么了吗？我每天都喝热水怎么了吗？对，我觉得好烦啊！我不要选了，我觉得这个选项都毁三观哎。我觉得垫鞋垫跟喝热水怎么了吗？两边不都很正常吗？那跟我们女生塞胸垫一样的道理，怎么了吗？
真的假的？真的女生讨厌男生只会说多喝热水，可是以我的经验来说，多喝温热水治百病的。第一，它是对于我们女孩子的算是比较暖宫啦，子宫的宫，暖宫是真的很有效用。而且基本上你如果已经喝冰水习惯的话，你的小腹真的容易囤积脂肪。对，而且早上喝一杯温热水，完全提神醒脑，这个很重要这个代表这个男生很懂好不好？一打一杯温开水。对，而且为什么？而且请多喝热水，人家对方还跪着请女孩子多喝热水，这个怎么了？这怎么看都觉得很贴心啊！水灵会选右边是不是？题目好难，好难选，早知道不要选了。可是我觉得，不知道，我觉得我的观点真的跟我怎样？我的观点是跟普罗的女性不一样，是不是？对，我是直男，对，怎么了？直男又怎么了？我觉得我的观点真的跟普罗女性不太一样，完蛋了。在鞋子里面塞增高垫，我觉得也还好吧。这根本没什么啊。好。我觉得我不管选哪个我都毁三观我喜欢喝热水，我很喜欢喝热水，可是塞增高垫我也选不下去啊。谢谢牛妈，我有理由选左边了，谢谢。对，炸鸡。水灵，我们这么想喝珍珠奶茶，我们可以为了自己争取一杯40块的珍珠奶茶，还是波霸50兰好喝，好不好？好，选左，好，我们就当做说它有那个身高炸七，好，身高炸七，好不好？身高是天生，但热水可以跟到，是不是？我真的没有办法去选热水，因为我天生就是365天非常依赖温热水的朱迪卡，尤其是你重训过后，你来一杯温热水真的很爽，好不好？增高垫，对不起，对，感谢牛妈的分析，我只能说我可以就是毫无疑惑的选择了左边了。好，增高垫骗人 ，OK， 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说出针对自己的男闺蜜，甚至口出恶言，要求断交，哈？也就是说，可能我身边有一个男性的闺蜜，然后男朋友可能吃醋，然后常常口出恶言，然后要求我不要跟这个男生这么亲密之类的。可是我觉得那这样子女生不是有问题吗？干嘛？你闺蜜不会找女的哦？对啊，这个待商量哦。好，观察女明星胸部私密处，并一直放大，试图找出走光的地方。小 T 拉塞 ZWL 先生，我今天你们可能会一直听到我哀嚎的声音，因为很难选哦。我觉得左边其实反而女孩子也有问题啊，所以怎么想感觉都是右边可以啊。哦，原来可以 F5 是不是？好，我觉得右边就很有问题啊，右边超有问题的。然后左边是干涉交友了，但是我觉得左边的干涉交友，我觉得可能女方也是有问题啦，因为我自己是很忌讳，就是说今天我已经跟另一半交往了，但是我身边还有一位异性跟我走得很好，但是我就是塞了一个理由说没有啊，我们真的只是朋友。靠，我不相信，我觉得黑东西好小，对我而言，异性的纯友谊很让人不安，这个东西应该避嫌，对。
所以我觉得左边待商量，左边搞不好是女生自己有一些交友上的问题，让男生真的已经压抑到才口出恶言这样子，对。但右手边，右边，等一下观察女明星胸部私密处。等一下，我觉得，怎么办？这怎么选呢？啊，好，如果男闺蜜是姐妹的话啦，如果男闺蜜是姐妹的话，我自己其实多少也是会担心我另一半会吃醋，因为有些这个东西其实那个性别上的流动，那其实真的很难讲，好难选哦。其实我其实是相信会有男闺蜜的啦，因为其实基本上我身边其实就有一些真的是男性的友人，但是他们生理真的是女孩子，对，所以我认为要给予他们这个族群尊重，对，好，的确呢，左边我是觉得大家都可以商量一下，但是如果真的口出恶言，或者是说要求断交的话，我觉得可以好好聊一下啦。对，如果说真的是女方让你觉得很不安的话，对，我觉得这些都有待商量。好，接下来一直看摔跤怎么了吗？我们不能一直看摔跤吗？不管男生女生都可以看摔跤啊。我觉得这怎么选都是右边很讨厌吧，因为物化女性这个我真的没办法。摔跤怎么？摔跤不行吗？摔跤，我觉得这一题很奇怪他这让我选的好热哦，真的是偏见。摔跤怎么了？肥仔怎么了？月球表面怎么了？喝温水、喝热水怎么了？摔跤错了，物化女性才糟糕吧？好，接下来，刻意要送喝醉酒的女生回家，却是在车上乱摸，女生靠着车。等一下。看完摔跤找自己练习招式，这样不是很好吗？增加情绪不是吗？摔跤超可以的好不好？怎么办？我这一题我不管，两个都很糟糕好不好？都好讨厌哦。我觉得两个都好讨厌哦。对了，我觉得两边都很糟糕，但是，对了，我们先选左边好了，因为反正右边到最后还是会被淘汰掉啊。超反的，这些选项到底怎么了？看不懂钢弹，一把年纪还在玩又怎么了？玩机器人怎么了？母胎单身从社群经常发男权思想的这个部分，我就比较觉得自我中心。但我觉得左边这个完全没问题啊，怎么了？不能玩钢弹怎么了？对，钢弹怎么了吗？我觉得怎么看，我就觉得母胎单身，其实右手边的母胎单身真的没关系，只是对你不要母胎单身，然后又在那边趾高气扬的常常发一些男权思想，这真的很烦。这个右手边真的没办法。对，我对于就是自顾自的去再发一些男权思想，觉得很烦。胡说八道，先生你不要来胡说八道。对啊，钢弹怎么了吗？就在家就是玩钢弹也要被念怎么了吗？
右手边很烦啊。我天哪，我不晓得是这么难选，常会有一些很莫名其妙的选项出来，让我们女生崩溃。我天哪！对啊，钢弹很贵，好不好？虽然说我看不懂，就是为什么有几只可能就是真的是8000、10几、20万，怎么一只8000，一只10几、20万，不是都长得一样吗？对，但是给予尊重好吗？给予尊重，然后不去工作，整天赌博烦哦，这两个都不行啊。不行。不行。真的都不行，都不行，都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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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行。反正我们就先选其中一个，之后的选项会再把它淘汰掉。我们先选这个赌博，先把它拒掉。不行，不行，不行，好可怕，好可怕。像男生结扎的反而变多了吼，我倒觉得是好现象因为男生的结扎跟女生的结扎其实就是女生的结扎要再把它放出来，说真的是比较麻烦的，但是男生就是要开要合，好像听说是比较比起女生比较不会这么困难啦。对，好，谢谢。老婆或女友求欢，男人却一直拒绝，说自己工作很累，硬不起来，或是装睡逃避，对外不承认自己有女友。这个右边很烦，右边超烦的，右边真的很讨厌。然后左边的话，我觉得还是老话一句，工作真的很累，工作真的很高压，尤其是今天生完小孩之后的那个疲劳感真的是倍增的状况下，男生有办法1个月1次，搞不好就要拍拍手。我觉得啦，真的耶，我觉得其实左边这个稍微找一下夫妻间的情趣，然后多一点体谅的话，其实是可以被解决的。对，因为老话一句，生活真的很多压力，工作真的很累，照顾小孩更累，真的完完全全没有办法的，真的。就我所知，我身边的姐妹其实这个是家常便饭但是右手边这个真的很不 OK， 这就是很有事，讨厌，渣，不行，就是你了。对，工作真的很累，真的对，左边我们依旧是可以透过医疗辅助，没错。然后交往时从未送过，怎么了吗？这个，所以嘞。所以呢，没跟前任讲清楚分手就急着跟新女友交往吗？这怎么看都是右手边有问题啊。对啊，右手边就是剪不断理还乱啊，优柔寡断男。对，优柔寡断男真的很糟糕。至于左手边，我真的我不知道啊，因为我自己本身对于物欲是很低的猪。当然，我如果有机会收到，我会很开心。但是如果没送又怎么了？怎么了吗？你的另外一半，他的价值只在于会不会送你名牌包吗？那这个还是放生好了对，不管男生女生他的价值，他衡量你的价值，只有就是在说，你有没有送我名牌包？好，这个快放生，知道吗？右手边问题比较大，真的。好，接下来约会看电影吗？看不懂时尚漂亮时尚的碎花洋装最好等一下马克思生育率跟职场文化环境也环环相扣。对啊，统计学都没有骗人。这个如果你就是初次约会，你他妈毛手毛脚，这真的可以现行犯抓起来了。然后右边的话
就很烦躁啦。但是如果真的两边要选的话，基本上就是先选左边，我们等下右边再把它淘汰掉吼。好烦哦。好，过度宝贝自己的车子哦，不准女生这个我超喜欢吃东西的，天哪，最后这个很难过哎。右手边不帮忙做家事就去死一死，两个都很烦哎。翡翠柠檬爱玉，你跟我想的一样，其实如果左边是老夫老妻的话，其实反而是情趣，对，但是没关系，待会我们再看说要怎么去筛选掉。自己都没买过名牌了，另外一半说他们东西会放生，对啊，其实这个时候你们就可以做筛选啊。长官长官说什么？你们这个完全不懂情趣的臭男生，我觉得。好啦，我自己也会很宝贝我的车车，可是我是开放吃东西的，我觉得不能吃东西好痛苦哦。但是两边要选起来的话，我觉得不好。如果你今天不准我在车上吃东西或留下任何痕迹，我努力去维持。但是你好歹要帮忙做家事吧。如果你今天就是可以好好的帮助我在家事部分，我都不用操心的话，我也愿意配合你在车上不吃东西。OK， 所以我先选右边。好，我先选右边。言谈中不恰当的用词比喻女，哈？我觉得沉迷啦啦队怎么了吗？啦啦队超香的好吗？这怎么看都是左边很糟糕吧？我觉得，对啊，啦啦队怎么了吗？超香的耶！我如果今天有机会在法香区，你要我这边站24小时，我也站哎。啦啦队怎么了？很好看啊，是不是？我们的兰兰，我们的圈圈，我们的多惠，超可爱的好不好？到影片是粉饼，等一下是在什么粉饼上面吃饼干？怎么回事？那车上是不是可能会长蚂蚁之类的嘛？对啊，左边真的不行啊！啦啦队怎么了？明明很可爱啊！这就跟看摔跤又怎么了一样，不是吗？好，接下来喜欢嘲笑别人娘炮没水准的男生，打电动把女儿我觉得两个比起来，两个虽然说都很讨厌啦，但是左边我们先筛选掉，因为左边真的很讨厌。左边这个是人身攻击了，就自以为是。但右手边呢，有一些情况，像我自己是单核心，我就很讨厌我在聚精会神的时候不要吵我。对，我自己在聚精会神的时候，我没有办法分心的时候，你不要吵我，我会生气。给予我这个时间的尊重不行吗？对，我觉得男生跟女生都一样。对，所以我觉得打电动把女友不是故意当空气，而是那个时候对方需要聚精会神，那个很重要，连我自己都需要，好不好？前面是你都会说能不看？对，前面是都会能不看吗？你漏了我的牙龈，好，对不起，牙龈，好，很正。然后牙成一拉塞，对啊，因为打电动其实把周围的人当空气不是很正常吗？而且重点是你在刷这个怪，你在刷这个大 boss， 你怎么可能还有分心聊天的机会？没有啊！有人趁乱告白，等一下，攻击别人。对啊，我觉得两边其实我觉得选起来，左边比较有事情啊，是不是？来，这就很好选了。我觉得穿很紧的单车裤，跟我自己在健身穿很紧的那个韵律裤。不是一样吗？这个怎么了？人家不能穿很紧的单车裤吗？难道女生也不能穿很紧的韵律裤吗？我觉得这是很正常的事情啊，怎么了？就是露出来的东西，它并不是真的露出来啊，只是形状在那边啊，怎么了？对啊，打魂系你吵看看，因为我自己是单核心，我自己可以理解，就是说希望别人在某些时段不要来吵我，因为我会觉得很烦，真的。男生看啦啦队就女生看男明星一样啊，不是吗？右边那个对，右边很白目，右边真的不行，不要这样子。有些人真的玩到无法生育了，不要这样子。然后左边我鼓励大家都穿很舒服，好吗？都穿好不好？好。叫女生去堕胎，公共场合把脚张开坐着怎么了嘛？
开坐着不是还蛮稀松平常的吗？对啊，把脚张开坐着啊。好，除非是今天他爸站捷运，然后可能跟他讲一下，我相信大家都是和平友善包容的，跟他讲一下，他可能就快点把脚锁起来了。但是左边怎么了？左边真的不行哎。对啊，右边我是觉得其实还可以再商量啦。对，你会说跟男友分手了，你忍受得了一个人不洗澡一直打电动？哦，这个就没办法。对，这个可能就是另外一题了，牛妈，我们又延伸到另外一题了。对，这个两边比起来的话，就左边真的没办法。对，然后右手边这个可能稍微跟他讲一下，搞不好还有可以改善的余地了。不行，左边这个完全不行。然后我还有93题耶，我做得完吗？好可怕哦！好可怕哦！在网络上看了什么投资文章就乱投钱，结果全身赔光，还这样，怎么回事啊？硬在兄弟面前讲，我觉得，就是右手边就是很爱面子的干话王，然后两边要选的话，左边就比较糟糕，左边这个已经攸关到就是人家的信用问题了，所以左边先选起来，左边这个很糟糕。然后右手边的话，右手边为什么你们在交往的时候没有，对，就是好当朋友的时候没有办法看出这个端倪吗？对，好，但是呢，在这个阶段我们先把左边先淘汰掉，左边真的比较坏，然后右边是面子问题。但是有些人真的会这样子就是为了跟兄弟讲干话，然后就是乱讲一通之类的，对。但是有时候跟兄弟讲干话就是这样子啦，就是幽默一下。可是那个幽默有时候女孩子听起来就觉得很不舒服。对，好，接下来，对，右边就感觉比较像讲干话，只是女生听了会比较不舒服这样。然后认为男生保养是一种很整天不工作，我觉得两边都很烦，我觉得两边都很烦，但是硬要选，现在最讨厌的话，右手边很糟糕。对，我觉得右手边基本上很糟糕，因为搞不好左手边的还有在好好赚钱。对，我觉得左手边的可能就是很讨厌，他的言行很讨厌，但至少又在赚钱。但是右手边是直接不赚钱，耍废了，好可怕！我觉得我 PTSD 要出来了，右手边，天哪，好可怕哦，好可怕，天哪！好，对，右手边先赶出去，来，等一下，左边到底怎么回事？好，老实说自己认识很多权贵爱碰轰的老男人，实际上只是换过名片啊！我跟你讲，这个的话右手边真的很多哦。如果两边比起来的话，的确右手边很爱碰轰，可是有些人真的会觉得说我换过名片就是认识了，所以至于是不是碰轰，其实那个就只是一个观点上的问题。所以我觉得右手边其实我这边很常遇到，可是我认为那个不是碰红，那个有时候交换过名片，或者是打过招呼，那个就真的不容易了，你知道吗？因为右手边好，你今天可能你如果真的跟郭台铭没有很好，但是你他妈真的跟郭台铭见过面，甚至换过名片、打过招呼，这个就已经很屌了，你知道吗？只是换名片就已经很屌了。知道吗？所以我倒觉得你有机会跟这些权贵换过名片，其实已经不是碰轰了，是很屌的事情。所以左边完全非常不 OK。对，右边其实在商场这样超常见。对，所以我认为那不是碰轰，而是他有这个能力，可能真的好。我们不要说郭台铭，我们去跟总统见上一面，可能总统不知道你是谁，但总统愿意跟你好好的攀谈一句话也好。哇靠，这个说真的，如果是我的话，我就可以吹箫一辈子，你知道吗？对，所以其实右手边是商场上那个很常见的一个人际关系，但左边怎么了？左边完全 get out 好吗 ？OK， 左边拜拜。你刚好会给情绪价值吗？
好，我觉得我是用我自己的一些观点去做分析啦，对，不见得代表大家哈。只是我觉得这些有些选项这是怎么了？有不少女蜜收过阿姆斯的，等一下，真的假的？我不知道哎、对，可能是我生活比较边缘吗？我也不知道，我真的还没收过。哦，所以多爬山有什么机会哦？哦，对，这些权贵都喜欢去爬山，没错。你看，吹嘘是不是？你看发音要正确，对不起。好，发音要正确。然后接下来忙着做家事带小孩。好，我乱放屁又怎么了？我们在家就不能好好有一个放屁的空间跟权利吗？我觉得乱放屁这个，我们就连放屁的权利都没有，不管男生女生都很可怜欸。我觉得这怎么选，我都没有办法选到右边去啊！我觉得放屁不是一件很健康的事情吗？有些人连放屁都没有办法好好放屁耶，真的，有些人就是天生肠燥。他只要放一个屁，可能就会想拉肚子，你知道那个多可怜吗？对有些族群而言，放屁是一件很可贵的事情，可以尊重这些可贵的放屁的权利吗？对呀。好，虽然说放屁可能看场合，但是我真觉得这也算是生理需求的一部分。但左边真的很过分，我觉得左边很渣哎，左边真的会觉得说自己，当尊吧，究竟要是格迪拉吧，怎么会选这种，怎么会选到这种渣男之类的？好 ，OK， 花一大堆钱抖内给大奶。等一下，我觉得左边怎么了吗？左边不是很正常吗？左边不是就是你抖那个喜欢的主播，然后呢？对啊，有些长照真的是要看场合，或者是要看天时地利人和放屁的。对，所以放屁很重要，放干净的屁更重要。在漂亮的女生的贴文底下说，我真想看，抓爆你的奶。我觉得怎么看都是右边很有问题吧，右边很有事啊。对啊，左边我觉得其实这个就是一个直播文化的一个形成啊。而且今天只是大奶主播又怎么了吗？有些人可能喜欢脚脚，有些人是喜欢胸部，有些人就喜欢短发后颈啊，就是懂那个喜欢的主播又怎么了吗？对啊，左边不是很正常吗？哦，对，谢谢我们大燃烧神教，现在立刻马上示范我们左边的这个非常健康的金流状况，而且我也非常乐见我们这个左边的金流状况，好不好？对，请敬请多多抖内支持，不管你喜欢的大奶或者你喜欢的精明概念主播，谢谢大家，好不好？对啊，左边就只是抖内而已啊，对啊，就很正常啊，只是右手边就很有事情，好不好？右手边就直接可以告他了吧？对啊，就连女生也会懂那个女生，或者女生也会懂那个男主播啊，对不对？买名牌包送女友，事后逛百货公司却被专……哦，对，喜欢75C 蜘蛛怎么了？这不是很正常吗？比比，欢迎你的降落，比比，我现在正在选择性障碍，比比。其实猪猪从以前到现在还没有玩过残酷2选1之类的这些题库，是不是？感谢我们盛虹再次示范什么叫做用健康的金流抖内给你喜欢的主播，好不好？要从我们牛妈，从我们的燃烧神教开始，欢迎大家彩绘聊天室，最好越彩绘越上去，形成一道彩虹。好，这个就是皆大欢喜双赢的一个局面，好不好？感谢盛虹，我们目前来到了75，这个非常非常非常大且真诚的75，好吗？谢谢你们的降落。我们下今天在选择女生最讨厌的臭男生的类型2选1，但是我发现这些题目有些毁三观，好难选哦。听信网路抖内朱蒂卡主播是投资是不是？
我不敢跟你们说稳赚不赔，但是我们形成了一个健康的金流，我们可以让主播假卡顾伟啦，简直双赢呐，是不是？感谢我们马克先生吹了气啊，168，祝大家一路发，好不好？我们像这个彩绘，迎来了我们这个黄色的这一道，我们敬请期待，是不是今天有机会我们才会成斯巴加朵，你急死吧，好不好？非常非常之期待，感谢你各位，更感谢皮皮的角落。皮皮收到刚刚左边的抖内，谢谢皮皮的角落，谢谢啊，皮皮，我要继续来伤脑筋了，我的天哪！谢谢你各位，没有错，皮皮，对于我们主播而言，抖内就是一个双赢。希望今天有机会再次看到我们彩虹的产生，但是我只能说，这一切不强求，我们佛系经营，在这之前。对不起，我现在好热，我觉得我去脱一下衣服，我真的觉得这个好难选啊！我现在满身大汗，在这个主播把身上的毛衣换掉的这个同时，也欢迎大家尽量用、尽情用、尽可能用健康的精油支持你喜欢的主播，谢谢谢谢，多谢再多谢，刚温刚下多的。我先切换到，等一下哦。我现在才发现，就是我的裙子都好像会挡到一些大家的选项。等我一下哦。啊，不是，我不是要脱，哎，
哎哎哎，等一下，好，我想要奇怪，我要去，等一下，好，我的表情回来了，我刚没有发现我的表情一直这么厌恶是吗？我的表情一直很厌恶我天哪！我回来了，好这样子，大家应该比较不会被我的裙子挡到选项。好，这里来噻，欢迎大家来到的离开冰的，我们今天要不要这么难选啊？然后同时也感谢皮皮的降落，欢迎来跟我们一起伤脑筋，真的是伤透脑筋，快点哦！而且今天的这个残酷2选1算是这一系列我第一次玩残酷2选1耶，我之前没有玩过类似的2选1，是因为第一是会没时间嘛，然后第二是觉得说好像题型都比较大同小异，但是我最近看到了这个什么女生讨厌的男生类型，我就觉得很好奇，里面到底会有什么样的一些题型，就一开出来，哇靠，不得了！我们继续，对，输赢用表情是吧？对，有些是根本就没什么，但是硬要我们选；有些就两个都很有事，然后不知道选哪一个。好，来。买名牌包给女友，事后逛百货公司却被专柜小姐认出是假名牌，然后不会聊天又社恐，一说话就让女生想离开。我觉得右手边很无辜右手边其实在现代越来越多人不管是男生女生都有这样的一个迹象因为其实我们现在这个时代，你要面对面聊天，反而是一件对有些族群是非常非常困难的事情，甚至要提起很多勇气的所以我觉得右手边真的没什么。对，那因为就是一说话让女生想离开的灾难。好，除非他一说话可能就有一些丑女或者是艳女的言论，这真的就是很对，就很汤但是如果只是害羞，或者是讲话让人家觉得说没有幽默感的话，我觉得这个才是太无辜了吧。然后左边的话，对啦，左边算是没钱装阔。左边其实是出自于一个希望获得认同的一个欲望，想被满足，大家觉得他好棒、好有钱的一个出自于就是希望被认同的欲望，但是可能就被康了之类的。对，但是我觉得两边的话，或许左边其实他也是很努力赚钱，希望被女友认同的那个心情，我倒觉得不需要被磨灭。但是目前来看的话啦，我倒觉得右边其实蛮无辜的。右边如果他真的是很单纯的人，只是不太知道说怎么哄女生开心的话，而且他讲话也不丑女也没有奇怪的言论的话，右手边真的很无辜。所以我们先选左边吧。对，重点是被认出来真的蛮丢脸的。对，我们接下来。男扮女装怎么了吗？我超喜欢看女装。男扮女装怎么了吗？我超喜欢看男娘的好吗？因为对我而言，我不管男生女生，我都觉得大家都很漂亮。对，兄弟们，对我而言，你们是漂亮的我觉得漂亮不应该只拿来形容女生，那帅气也不应该只拿来形容男生。对，所以我觉得男扮女装怎么了吗？跟女生发生完关系却只说是普通朋友，这怎么看都是左边很不 OK 啊。可是我觉得左边如果两边有讲好的话，那就真的只是普通朋友。因为有些族群他性跟爱是可以分开的，他今天只是想要大家一起 happy 个一个晚上，对，但是他们真的不打算有任何的关系形成。其实这些关系是可以再谈的，如果两边都 OK 的话，这也没什么。对，但是总觉得这句话会让人家误会成说男生很渣。对，所以但是我觉得反正不管状况如何，左边先把它淘汰掉，因为我觉得右边真的没什么，好吗？有没有可能付真包的钱的？我觉得有可能对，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个人应该蛮干的吧。左边是各取所需，但是我觉得两边比起来的话，右边真的不算什么，右边其实真的大家的喜好而已，没什么。好，左边这张照片怎么了？左边这张照片还有被 ban 对啊，没有任何腹肌怎么了？
你知道腹肌要锻炼很难吗？是怎么了？你以为每个人都教练吗？可以留很丑的小拇指，这样会很有事感。我觉得没有任何腹肌，我倒觉得很物化男性哎。对，这边有些选项非常的物化男性，可以不要这样子吗？对，女生虽然说要锻炼腹肌，相较之下比男生还要再困难。对，因为我们女生本身体脂肪就比男生还要再高一些。男生要锻炼腹肌，或许比女生还容易，但是你说真的，即使是男生要锻炼腹肌也很难，好吗？因为每个人都教练吗？所以左边这个很有事情，左边这个真的没什么。但相较之下。其实我还遇过还蛮多右手边的男生哎，对，但是我觉得你指甲留下来，你说抠鼻屎或抓痒的话，你不要爱到别人就好了。对，但是两边我觉得选起来的话，大部分人应该都会选右边啊，因为可能会觉得卫生问题。对，左边真的没什么好吗？很无聊。好，来接下来。玩游戏时使用女生角色又怎么了吗？这不是很正常吗？就连我自己在玩三国无双，我就最喜欢使用张合了。难道这样我也在物化男性吗？是不是？张合好正好美，我就喜欢用它，怎样咬我啊？不行吗？上工作之后忙到我直接练腹肌啊！发生什么事情永远都甩锅给自己兄弟妹，但这个不行，这绝对是右手边了。对啊，女角不是很 OK 吗？我们女生也很爱玩男角，好不好？好，太棒了！我觉得越来越好选了，太棒了。丝袜控为什么会觉得是变态？我觉得每个人喜欢的性癖不一样啊。我觉得右手边不就是很正常的一个喜欢的欲望跟性癖而已吗？生而为人，你要是不好好正视自己的欲望跟性癖的话，你会活得很痛苦。喜欢丝袜又怎么了？足控又怎么了？胸控又怎么了？后颈控又怎么了？对，我觉得喜欢身体的某个部位不是很正常吗？至于桌上那个同居时那个账单放到桌上视而不见，这个不行，完全 get out 不行。对，既然同居了，可以稍微的就是一起负点责任吗？左边这个不行啊，对啊，我这个戏没有错，我超爱看张合，好骚，好美，是不是？喜欢穿过，好，这就是个人性癖问题嘛。喜欢网络不知道那种打了几次真功，是不是？我相信你各位也最喜欢用女性角色，因为可爱啊。有右边的图让我感觉比较像是腿控吗？我觉得他那个丝袜大概才10单吧。非常薄，对，这可以问菜。好啦，我觉得同居时稍微两边一起负担一下不好吗？很重要的。我觉得左边这个很无辜，在健身房为什么大吼大叫？你如果觉得在健身房大吼大叫很奇怪，你他妈一定没有经过健身房重训。我就最喜欢在里面大吼大叫。在里面为什么大吼大叫？你知道重训多累吗？你有些动作你不发出一些声音，你真的做不到。你必须配合呼吸，然后吐气的那个当下，你发出一点声音，真的可以让你的姿势更加标准的情况下，怎么可能不大吼大叫？好不好？可以体谅一下健身的族群吗？自己不健身就算了，不了解健身就算了，还在那边说人家大吼大叫。好，对不起。重训真的过程很痛苦。对，会发出一些声音很正常，好不好？以我在重训可能也才2-3年，但是我真的觉得那是很正常不过的事情了。就好几年，对不对？这个不行，这个没心呐，这个没心啊，这个不行啦。交往这么多年，不知道女友或老婆喜欢或不喜欢吃什么。我怎么很像看到前任既视感？快点选一下。主播示范一次吗？我觉得我之前还蛮常示范的。我觉得我还蛮常就是发出重训的那些怒吼声的。随地尿尿。我觉得
垮裤露内裤这个算是个人喜好啦，而且其实我记得之前有一阵子真的很流行垮裤，然后真的把内裤露出来，甚至女孩子穿的是那个丁字裤，高腰丁字裤，然后低腰的牛仔裤，然后就露一些小性感，把那个丁字裤露出那个头，有没有？我觉得那是一个阶段一个阶段的流行，右手边真的还好，但是左手边左手边我觉得好啦，就是有些男生在喝醉了还怎样，就真的会做出这样的一个行为。可是两边比起来，就是好了，左边可能就有一些我自己的话，我自己会选左边啦。我觉得就去找个厕所尿吧，不要左边站，不要啦，真的，你又不是真的找不到厕所状况下，不要啦，不好看啦。我觉得救命！好，接下来我们还有81题哦。对，我觉得荒郊野外其实我可以了解，因为如果你找不到厕所的话是 OK 的。不过刚刚那个图怎么看都是市区啊，对不对？然后现在便利商店、加油站其实都很普遍了，你还是去一下厕所吧。这没漏的完全没问题，男生漏真的很恶心吗？但是我觉得其实，我是觉得还 OK 啦。之前也是有看过类似那种流行感的东西，对，左边的话先对把它塞掉，然后不停的抖脚，抖到这里，好，抖到整个办公室都在剧烈的震动，右手边性无能。好可怜哦！我觉得为什么连性无能都要被拿出来编呢、啊？爸爸性无能为什么要拿出来编呢、啊？我真的觉得，对，都已经性无能了，还要被拿出来编，真的是有够辛苦的，可以不要这样子吗？露内裤，好奇猪猪觉得穿。Calvin Klein 的运动内衣出门 OK 吗？我自己本身，我本身就是健身族群，所以我常常穿那个重训的衣服出门，就是那种很紧的，人家说什么韵律裤啊什么之类的，完完全全我就觉得那是很健康的事情，而且很舒服。然后上半身的话，我是尽量不要让人家觉得它是内衣的小可爱之类的，对。所以我觉得如果有的话，我也是会有类似的穿着，我觉得那是很健康的东西。对，我以为地震，左边是发动地名，我觉得右手边人家都已经性无能了，不要再拿出来编了。对，但是有些人的确对性很看重，对，所以我觉得，我只是觉得我性无能选下去，我真的觉得很可怜欸，对，良好的性关系维持很好的感情该怎么办？但是我觉得现在，你要说观感的话啦，可能观感的话，左边的话或许不是那么好嘛，因为右边可能只是妨碍到另外一半。我到底在讲什么？左边的话，其实有些人压力山大的时候，他们真的会不自觉的抖脚，那个真的是他们可能排解压力的一个方式，但是他们不自觉的不知道自己影响到别人了，这个可能要稍微提醒一下。然后不得不说，我实在是也很认同性关系非常重要呢，重要到不行，因为人的欲望必须就是好好被满足啊。但是现在这个阶段，我觉得性无能，我不知道为什么选不下去。我觉得我们先选左边的好了。我看一下。发生关系时会这个不行，这个超级不 OK。天哪，和女生说，反正不管男生怎么样，在外面玩，只要没有我专绝不凡的面线们，
这两个都很渣，我怎么在渣渣之间选出渣渣啊？没关系，妹夫爸爸，我决定正面迎击，因为现在不面对他，等一下还是会遇到。等一下，为什么？等一下，为什么我的面补它不是一直充电着吗？刚的电没充进去吗？你们等我一下哦，连面补都想罢工了，你知道吗？连面补都看不下去了，救命啊！好。我觉得有些男生就爱讲干话，我觉得有些我音也是，好，康荡哥也来晒。我觉得有些男生其实就爱讲干话啦，右边其实真的就是让人家不舒服的干话，但是以行为来讲的话，好，左边这个先筛选掉，左边这个真的很不行，然后右边的话很烦，可以不要这么讲，对，但是等一下可能再把它选掉，先选左边，对。在生活工作中把女性能力变觉得某些事情女生就是不行哦。我跟你讲，右边就连我都有可能会做，这实在是不瞄亏大了，你知道吗？我到底在讲什么？我的天哪！我觉得我是生理男吧，我天哪！因为我认为人的欲望是很正常的事情，你要是没有欲望的话，你不是人，你知道吗？我到底在讲什么？就是生而为人，你有欲望，你应该要有欲望的，对。你要是抹灭那些欲望的话，就不叫做人了，反而会活得很扭曲。所以右手边其实是一件非常和谐，为了促成我们身心灵和平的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我到底在讲什么？这个叫助けてこれがやっぱりわからないよ。選べにくいよ。これは何なんだよ。わからないよ。さっぱりわからない。要先看女生的眼睛，确定她没有在瞄你，你再瞄过去。生而为人的欲望非常非常，我们值得去重视。人就是有欲望的个体，像我们男生喜欢看我们男生，对不起，我真的生理男，好不好？像我们女生喜欢看男生的腹肌，喜欢看男生的锁骨，喜欢看漂亮的男生，都是非常非常正常的，好不好？就像你各位兄弟们喜欢看一些可能你们不曾拥有，但是非常憧憬的部分，那个也是非常正常不过的事情。每日正常压力释放，但是你们看这个东西要有技巧，你们就是要露出非常真诚的眼神，先跟对方眼神交流过后，发现对方可能对你不会有奇奇怪怪的一些感受的时候，当对方把眼神别过去的那个当下，快点瞄过去，满足一下自己喜欢的那个部分的观感，这样子我们可以获得了一个非常安详的心灵和谐，这实在是太重要了，你知道吗？生而为人就应该有欲望，我们瞄过去是很正常的事情，但是不要冒犯别人，谢谢。聚人心这是必要的，为了平天下，这个很重要，你知道吗？我觉得我性别政治正确，对，我常觉得，其实我的脑内其实还蛮直男的，对，对，简直太熟练，好不好？我只是认为人生而为人不应该压抑自己的喜好、性癖以及欲望，但是我们不要去影响到别人，这个很重要。对，等一下。好啦，我觉得左边就明显不行啊，左边其实就很丑女，就很艳女，这个不可以，好不好？对，3在那边你不看吗？身为女性的我还不看爆，是不是？左边不行，左边 get out 不行。等一下，我突然觉得今天的配信完蛋了，我到底在讲什么？这会变成偷瞄教学，大尺度欢迎你可以看就看。好吧，但是你们要偷瞄的这个状况下，也是不要让对方觉得不舒服，对，因为我们喜欢看美好的事物，这件事情是很正常的，但是不要让人家觉得感到冒犯。这个有技巧的，这个很重要，要学一下哈。下体太短，比自己的口还短还细。等一下。
质量越大，引力越大，且光线会受引力的牵引而转弯，所以一切都是物理的问题。对，我们出门戴着墨镜，就不会让人家觉得我们在偷瞄什么东西了，没有错。我觉得左边这个，好 ，OK， 好，我们再看一下，跟女生说反，哇靠，哇，右手边的部分就是让女生听起来观感不是那么好，对，但是不得不说，左手边也是有些人会很 care， 不管男生女生会很 care， 就是在性行为上面。对方的能力好不好，或者是够不够有力，够不够粗大之类的。对，这些选项是有事吗？然后太大，对，太大也不舒服。所以我觉得，如果是论说，可能两边的性气合不合之类的，左边这个的确很重要。然后右手边的话，其实它有更好的说法。我们已经拥有了一段美好的回忆了。如果你真的觉得跟我在一起不开心的话，你想分手，我尊重你。我们如果用这些话术来美化右手边的话，我觉得右手边就合理了，对不对？但只是右手边就变成说你今天讲话太直白，你可以稍微学一下怎么聊天吗？会不会聊天？然后左手边这个部分，我只能说这个先天的缺陷，我们没有办法去因为这样子就否定别人，这样子其实也真的是很辛苦。我们就以右手边好好说话不行吗？好好的美化你的话不行吗？好，这个待加强哦，好。对，救命啊！好，我喝个水。左边这粒请茶，世界最大的口红。哇靠！等一下，马克先生怎么会这么了解？对，讲都不会讲，是不是？哇，妈宝出现了，好可怕哦！过度依赖，父母没有主见。我跟你讲，这两个选起来，一定是先把右手边淘汰掉。这个说真的，如果对方碰毒，你不要再傻傻的给他什么鬼机会了。吸毒比赌博还要可怕，那个是无底洞哦。不，应该说两个都可怕。如果有吸毒，有赌博，直接放生了，不要在一起了，不要傻了，不管男生还是女生都一样。真的，好，真的啊，不行，不行。现在想起来像妈宝就还好。不是每个年轻都有美好回忆。哇靠，我还 get 得到你耶，富密莎宝贝。我觉得我们在那个时候你会变成小猪叫声，那么我们只能分手了。请问老师讲不行，这样一点都不浪漫，有吗？对，碰毒就是不行，右边一定出事，左边还好，左边可教化，右边真的不行，好不好？没车没房没存款，这两个怎么了吗？这两个不是都很 OK 吗？好，我觉得化妆的男生真美，干得好，每个男生都应该知道怎么化妆，干得好。阿斌，救命！阿斌，我跟你讲，我没有选过所谓2选1这个东西，我连之前什么 VTuber 2选1我连玩都没玩过，因为我认为就是大家可能玩得比我好，然后可能我觉得就是大家就是喜欢的喜好不一样，所以我就没去选。但是出现了这个男生讨厌的类型2选1，我就很有兴趣，他到底会出什么样的一个题目？我的天哪，这到底是什么鬼题目？好，我先说化妆的男生干得好。化妆的男生每一个人都应该去体验一下什么叫做化妆的男生。哦，对，我知道讨厌的女生类型，我觉得我过2天也会玩一下。没车，我觉得没车没房没存款这个部分可能真的也是辛苦啦。对，因为现代人没车没房没存款真的也不是他愿意的，你知道吗？梅子，你有没有这么跟我讲干话？梅子，你是金矿大佬石油佬哦，对，早上要学姐抓去玩，一定要的，好不好？现在知道这个多残酷了吧？好残酷哦！没车没房没存款，化妆的男生好，没车没房没存款，真的在现实社会里面就真的很容易被淘汰掉。这个真的是没办法，现实上面就是这样，像物价真的也超高，真的不是每个人都愿意没车没房没存款啊。可是化妆的男生，你要我怎么去选他？化妆的男生不是很 OK 啊？哎呀，怎么选了？我不要选了啦！
谢谢大家，我们今天的配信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怎么了？我到底要怎么选？天哪！我到底为什么要开启？这真的是很残酷哎！等一下，阿追，你那个是囤积的猪猪的，高阶会员回馈那个不一样。我可以不要选吗？这好残酷哦！没存款连萌新都当不起，不是电学生，你现在是我们的高阶会员影视组了，已经不容易的好吗？对，右边的还能化妆，还买得起化妆品，右边的感觉很财富自由哎。对不起，我真的 F5 一下，我真的选不下去，我真的觉得我要 F5，我不管，我要 F5，我真的要 F5。啊，怎么又回来了啦？等一下哦，而且它怎么变得这么小啊？等一下 F5 之后它就回来了哎。我继续，好，回来了，吓我一跳，我以为我是要重新做。沙土豆伊拉塞，看一下我们的模样再三思。我觉得化妆绝对是优点呐。谢谢，我回来了。我刚刚那个不想选，我真的选不下去。我觉得两边其实都很 OK。男性又是男性说教，很烦哎。女生已经很累不舒服，还好烦哦！怎么两边都这么烦啦？好，我们刚刚聊到说教，我很讨厌说教型的男生，超级讨厌，因为我觉得说教的男生基本上是为了满足自己的父权，以及满足自己的发言权。对，他只是想找个人满足自己的发言权这样子。但是我觉得女生已经很累不舒服，还一直强迫发生关系，怎么回事？两边都不行，但是我们先把右边淘汰掉。好烦哦！化妆的男生又出现了，化妆男生我总算可以做取舍，化妆男生很棒，强力推荐你各位都去化妆，真的，我们可以透过化妆延展出不一样的自己，好不好？这怎么看都是左边那个很有势，对，靠那个强迫就不行，又有下手，对，有车有房，最近开始用保养品，有一点点存款，好，武术霸道先生，你是人生胜利组。硬要选，我觉得这个不用硬要选了哦。硬要选应该是上一题。我觉得我总算可以保留下来化妆的男生了。一群朋友去嫖妓，拜拜。一群朋友嫖妓，拜拜。在夜店或餐厅上一直贴上来搭讪的恶男吗？加入恶心的 A 片，我跟你讲。我这个分析一下，右手边绝对不行，左手边的话，我倒觉得其实要看状况，因为有一些人就是这样子啦，人丑性骚扰，人帅真好，你知道吗？真的就人帅真好，人丑性骚扰。其实，在夜店或餐厅上来搭讪的男生，哇靠，万一是金城武，哪一个女生说不要，是不是？对不起，那个金城武有点年代，但对我而言，他真的很帅。无论哪一个年代的，好，基努里维可以吗？基努里维现在有点年代，是不是？现在的女生到底喜欢什么啦？好烦哦！我觉得基努里维跟金城武都很好啊，到底还要怎样？我觉得这一题我会选右边，很不 OK 啦。这个右边就像之前的那个什么创意私房什么之类的吧，那个很糟糕，那个超糟糕的。选择的才会继续下，因为你要。选最讨厌的出来，好，我只能继续选。好，大谷翔平吗？我觉得可以。虽然说大谷，我觉得他只会去餐厅，而且他不会去搭讪，因为大谷太过于可爱跟单纯。对，然后差不多年代。对，所以我觉得其实左边的部分，我还是很建议，就是说也是很鼓励大家去追求自己的真爱啊！如果今天你在夜店或者在餐厅，你总是要踏出第一步，你才会让人家觉得说，你总之才会知道说，人家会觉得你是恶男，还是他的菜之类的嘛？你总是你就过去搭讪，不是一巴掌就一辈子之类的，你懂吗？对，群主该闪一闪。
左边只是搭讪，我觉得还好，但是右手边我又觉得很纠结，因为连我自己都有低潮，我的低潮也放一些很棒的本，对，但是不要看那种什么创意私房的东西，如果是的话，请不要订阅我，请走开，谢谢。我支持各位就是正视自己的欲望，有 A 片什么的是 OK 的，对，但是不要去看什么创意私房，那个真的很恶心，对，不怕一巴掌，对，只怕上大地。好啦，我觉得左边的搭讪，我倒觉得其实大家都有追求真爱的权利，右手边先筛选掉。恋母情节好。然后手机桌布用色情，我就等一下。其实我真的觉得这两边都还好，我可以不要选吗？我觉得右手边其实真的没什么好，恋母情节可能麻烦在说，今天我跟我另一半交往好了，但是他什么事情可能都要听妈妈的话，那个很烦，对，这个就不行了，对。可是我又觉得说，如果今天他想交往的是比较年长的女性，我又觉得这个是很 OK 的事情。对，好烦哦。对，左边是练到底是什么样的程度？因为像是那个什么恋妹啊、恋父情节啊、胸控啊，都容易给人家比较负面的一些观感产生。对，但是如果是他自己喜欢的性癖的话，又觉得说应该给予被尊重这样子，然后恋母跟妈宝不一样嘛，对不对？我觉得他只是比较喜欢年长的女性啊，他听的不是妈妈的话，是岳母的话。我靠，恋母是他真的很喜欢自己的妈妈，但还是他喜欢跟妈妈年纪一样的，我觉得都有哦妈呀，好难选哦。好，我觉得对啊，如果右手边是亚洲的就可以，是不是？还是非洲的就可以吗？还是澳洲的也可以吗？这很奇怪。好，总之呢，我觉得右手边真的没什么问题，左手边带商量的关系，所以我们左手边先选一下，左手边。狗爸爸，等一下，他爸爸去。比他年纪的妈妈，有人是曹军。好，我们继续。拒绝告白或分手后，说自己很专情或游泳等之前自己的男生，就没多久就听到他追别的女生吗？我觉得这还好我觉得这其实还好说自己一眼就。我觉得这个你不要讲出来，因为其实有一些男生他们真的有这样子的一个属性，他们真的看得出来，但是他又很爱把这个拿来讲干话，这个真的很不舒服。但是我相信有些人真的看得出来，但是你不要讲出来，这个我觉得你讲出来就很恶心，超级恶心。我自己觉得他妈超恶，你不要讲，但是我相信你看得出来。我相信其实蛮多男生真的可能阅奶无数之类的，他们真的看得出来，但我觉得那个没有关系，那是一种技能，但是不要拿出来碎嘴，真的很不舒服。对，这个技能你自己藏着就好了，对，你一拿出来碎嘴就真的很恶。对，左边的话其实我其实遇过我遇过，可是我其实不觉得他有错，是因为他当下说真的想等这个女生一辈子，其实那个当下的心情也是真的，因为他当下放不下。可是搞不好他过了一段时间他放下了，你应该为他开心啊，因为你自己也不喜欢对方的话，你为什么还要硬要对方去等你一辈子，然后还在那边就是很小心眼的说，哎呦你不是说要等我吗？怎么去追别人了？怎么了？别人追不到你不能追别人吗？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女权的思想，所以左边我反而觉得女孩子这样想很奇怪，人家如果今天不想追你了啊，人家也不想浪费时间啊，对啊，所以我倒觉得反而是右手边我觉得比较糟糕，一眼就看出来，右边展现能力，但是不要讲出来，因为真的很恶。右边去内衣厂装，对，应该是王牌，我们牛妈应该就是吧？对，我觉得下一眼是不是？
越来无数，对，就跟一辈子乐团一辈子对没有再够，所以我觉得其实当下啦，或许就是傻傻的说出了这句话的自己真的很傻，就是说我想等你一辈子，可是我觉得一辈子可能对方想开了，想去追求另外一个属性的女性，或者是他没有真的等你，是因为你也不打算跟他在一起了，那你为什么要去计较别人没有在那边好好的等你呢？因为你当初也浪费别人的时间，不是吗？对啊，所以说你如果说没有办法说到做到的话，你不要讲，的确让人家觉得不舒服。对，可是我倒觉得我们转念的话，其实对方有追求他幸福的权利。好，所以右边 get out， 右边不行，右边我真的觉得没办法。然后，哎，等一下，不行，好烦哦。这两个都很讨厌，好烦哦！我要先把怒症弄掉，因为我真的很讨厌怒症。对，怒症也是我的地雷，这个先不行。对。这个先不行，好好的洗澡不行吗？对啊，哦，我的天哪！我到底为什么要开启今天这个选项啊？然后古月你有讲到一个重点，因为有些女孩子是真的喜欢那个味道，对，所以我觉得我刚没有选左边是因为我觉得我对于以前我对于味道的容忍也是蛮高的，对，所以以前我可能觉得左边没什么，但是就是经过了前任的摧残，我真的觉得我自己要好好爱护我自己了。没错，我觉得今天的配信我只能哀嚎鼻毛炸出，对，怎么了吗？鼻毛炸出就鼻毛炸出啊！然后下班不来接，让女生搭公车接。这个女的是腿断了吗？这女的是腿断了吗？等一下，不是，我没有说喜欢那个味道，而是说偶尔没关系啦，偶尔就是可能，我觉得男方想塞奶一下，不去洗澡，只想抱抱秀秀，然后我是觉得可以接受，对，但是你不要常常这样子，很困扰。对，我觉得我真的觉得我真的是太好商量了才会变成这样，好烦哦！这毛没办法接，怎么了吗？你是腿断了吗？这个快点放生好吗？可是鼻毛擦，我觉得兄弟啊，我不好选不出来啊！对，左边的选项你没有说时空背景不好讲，可是我真的觉得鼻毛炸出，因为说真的啦，要打理自己的生活起居已经不容易了，然后鼻毛偶尔炸出一下，我觉得那真的是也不是故意的，何必呢？三哥救命！哦，好啦，鼻毛修一下，好不好？好啦，我自己是一个尽量让自己干干净净的一只猪。好，所以我觉得你鼻毛炸出，可能你稍微的修一下，因为我觉得下班不来接让女生搭公车捷运，我觉得我选不下去，我真的觉得这很有事情。是怎样？我今天搭公车捷运是多委屈？是怎么了？有这么委屈吗？我们先选鼻毛炸出。好，来，接下来，看到蟑螂跟蜘蛛大叫没用，男人吗？怎么办？我觉得我都遇过怎么办？我不觉得他很没用啊，怎么会这样子？天哪！吵架或争执，我用力不行，这个绝对不行，这不行！我们先把这个右边塞掉，这个很可怕，这个不行。搞不好他今天只是看到蜘蛛就完完全全就是尖叫，没办法。对，但是他不会伤害你啊，怎么了嘛？但右手边这个完完全全不行
哦，男尊女卑，女性应该温柔，男性就应该强硬主导。交比自己小过10岁以上的女人，我觉得10岁以上还好哎，像这个年纪，我真的觉得10岁以上真的还好哎，我觉得右边还蛮正常的哎，右边正常不过了，我觉得在现在的这个年代，对，所以我觉得左边真的很辛苦。可是左边说真的啦，在日本基本上是这样子的一个生活形态哦。对啊，但是日本又是一个很强大的国家，所以我觉得，两边要选起来的话，我是觉得右手边没什么，但左手边是会让女生跟男生生活的都很辛苦的一个观念。对，好，明明就抓到男友跟女性聊天暧昧，男友还死不承认，说是好烦哦，男生的想太多这3个字真的很烦。遇到婆媳问题。我觉得左边我没办法，对，左边其实我觉得，如果还没结婚的话，其实这些东西你就好好安抚一下你的老婆就好，或者是好，不要说老婆，你就好好安抚你的另外一半就好了。因为我觉得，既然要交往的话，好好安抚另外一半是很重要的事情。但右手边我觉得有时候老公不是装死，老公也不是故意让媳妇受委屈。有时候就是夹在中间，他想帮也不知道怎么帮啊，所以就是台湾或者是亚洲社会的婆媳问题，真的，我只能说老婆辛苦，老公也辛苦所以我倒觉得老公有时候他只是，也不是想装死，如果有办法处理的话，早就处理了。有时候他就真的夹在中间，他在思考要怎么解决的这个状况下，他其实也很为难啦，对。所以可以去找一个25岁年轻妹妹，我觉得其实差10岁真的还好真的还好。对，曾经梦到自己什么养过一窝蜘蛛这样子，我觉得右边啊，各位人夫们，你们自己去感受过，就会发现是真的是有很多不得已。但是左边我真的觉得不行，左边你就哄一下就好了，就不想哄很烦。然后等一下，为什么馆长啦？超烦的，可以不要有馆长吗？过度，我觉得过度肌肉怎么了吗？过度肌肉其实还好因为过度肌肉你要练到过度肌肉也不容易对啊，我觉得过度肌肉是一个非常不容易的事情，怎么可以去反感它呢？总之遇到的时候就是要唱那种你。是我想太多，你总是这样说。对啊，没有心去经营呢。婆媳问题，我跟你讲，对，牛妈，婆媳问题真的很烦。婆媳问题并不是男生想要去逃避，而是一边是妈妈从小养到大的妈妈那有些女生就很奇怪，她们就是要儿子去跟妈妈反目，为什么一定要反目？这个很奇怪，我们可以去商量。但是有些女生会怂恿儿子去跟妈妈反目，这个很可怕。对，所以我刚刚才没有选右边。我天哪，那超可怕，很多鬼故事，你知道吗？好吧，过度肌肉就3公分。我觉得过度肌肉反而可以体现男生在练身体的雄壮的毅力，这反而是加分。对，有时候是所以很多女生经常挖坑给男生。对啊，那个很烦对啊，深蹲练腿。我觉得像我自己有时候我会逼我的朋友或者我家人深蹲练腿，我觉得那是一件很浪漫的事情，好不好？但是肌肉跟槟榔如果健康的部分，我还是会希望男生不管是男生女生，槟榔尽量不要碰。说时迟那时快我们最近那个这个槟榔造型点心呢，也获得了广大族群的支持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感谢各位。我们这个槟榔造型点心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各位的支持，就连我们学逗比鹏鹏也收到啦在此感谢我们就是可能非常多大佬的加码啦，除了就是我们那个 Power 加码了我们那个人类图爸爸的部分，然后我们那个暖熊送暖暖冬送暖熊
我们的趴趴熊 AKA 福利熊送的非常非常多。我们家第一鹏鹏也收到这个特选生草专业精烹的这个槟榔造型点心啦对，就是幽默一下我们这个台湾文化的这个部分。对，但是这个部分呢，还是希望大家对于槟榔这个部分稍微慎选一下。对，因为槟榔真的对于口腔的部分真是非常非常的伤害对，但是呢，如果您喜欢这个朱蒂卡所经营的这个频道的风格非常非常多，就是非常非常台味的这个高阶会员料理的话，请务必可以加入一下本频道高阶会员，会有源源不绝的本土创意料理跟你一起发想，跟你一起经营，跟你一起相爱相杀，啾咪啾咪，阿死阿死。好，对不起，我们回到我们2选1，唐突工商服务时间这样子。家家妈妈跟老婆之间超级无奈，其实对于儿子而言是很无奈的事情好，那这里的话鼓励大家，我们可以加入朱蒂卡高阶会员回馈，吃槟榔造型点心造型而已但是我们不要尽量这个槟榔的部分，我们还是尽量远离啦，因为这个跟癌症是息息相关的，好不好？大家还是就是注意一下自己的身体。那如果说真的还是有依赖的部分，我们可以慢慢的去做一个戒槟榔或戒烟的咨询，其实都有的，好不好？所以他说结婚不是2个是真的，我跟你讲，儿子真的很辛苦，好不好？好，来，接下来说话时一定要。等一下，我怎么没房没车没存款又出现，好烦哦！说话时一定要夹杂脏话。好，好难选哦。有些人讲话就真的是语助词啊，对不过那个。听久了应该也会觉得还蛮烦的之类的。烦哦，烦哦，没房没车没存款，很可怜他又回来了是不是？好，我自己的话，我觉得没房没车没存款是现代人的常态很辛苦但是我觉得你说话不一定要带脏话，因为真的蛮烦的。对，我们先把这个选掉。看一下老师这么谨慎点。没错，对，没害到人嘛，对不对？发生完关系倒头就睡，怎么又回来了？整天不工作，一直花。我真的觉得，其实要接受度来讲的话，我觉得。右手边我会有一些 PTSD 在，对，所以我一定是选右手边。那为什么我可以接受？也不是说可以接受左边，而是我可以理解左边。就像我刚刚说的，生活压力已经爆干大的，尤其是主管阶级、老板阶级的你各位，那个真的是完完全抽不出时间去好好的跟另外一半好好的甜蜜亲密一下。你有时间好好甜蜜亲密，那个是在什么时候？学生时代。家己少年的时阵说真的啦，很多有能力的主管或者是大老板们，他们是完完全全没有时间去跟他的妻子经营这些亲密关系的。所以他们如果有办法，可能1个月2次，我们算1个月2次就好了，好不好？我觉得就已经要体谅了。搞不好过程让女方非常的满意但是他真的很累，他倒头就睡，我倒觉得就体谅他一下，对。但是右手边我真的觉得，就是一直不工作的话，我完完全全是没有办法想象说他是主内的状况因为我总觉得他这个是完完全全是摆烂好可怕我是右手边 PTSD 天哪对我右手边其实对我而言是有心理阴影存在的，对，不行好，接下来。
在网络上了看投资哦，又回来了，他们怎么就都回来了？好，我觉得这个就好选了。我觉得增高垫真的没关系，对，大家就希望自己看起来就是比较高挑，对，相较下来。虽然说增高垫是什么身高诈欺好了，但是我觉得比起身高诈欺，左手边这个比较糟糕。对，右边一夜七次会怎？不行我觉得右边即使你一夜七次，但是你还是花我的钱啊。对，那种行为不是感情必要的。对，纯感情谈起来比较舒服。对，就是午安，大家午安。对，林小也午安，小峰也午安吼。我今天真的好难选，但是我觉得渐渐的我们明朗化了，左边这个完全不行。对，这样是第2轮了吼，来。哦，也就是说，刚刚我们选出来的，我们再做一个筛选哦。说话时一定要讲，我靠，天哪，这两个比起来，我觉得右手边这个必须先筛掉，右手边这个没办法，左边这个可能就是，对，就又在为他找理由。好啦，两边都很烦，但是右手边已经是精神上的一个凌迟天哪，右手边这个不行，快点选掉，天哪！C 克桑小的是在第1号担任演唱会开啊，是在 Chip Out 吗？很可惜无法跟台到最后，但是看得非常开心，也是啊，滴滴吗？真的假的？谢谢你，感谢哇，很开心在这个时间可以看到你，而且我也是难得开启了这个2选1，然后听我一起哀嚎之类的。然后欢迎之后如果有时间都可以来看看平常日的时候我中午在不在，因为我就只开平常日的中下午台，对，因为我的作息太过正常，晚上不开台，然后今天红周休，因为我要陪家人，对，所以在这个时间可以看到大家，真的很感谢哦，好不好 ？OK， 那么接下来我们继续选吧。有女生试图要并推说自己不方便，no，我这。我觉得我觉得对，两边都很糟糕，但是我们先把右边筛选掉。对，右边就是一个，对，必须先筛掉。对，好，接下来常常嘲笑别人，不去工作，整天赌博。等一下，两边都很烦。但是我觉得不去工作真是太可怕了，这个先筛掉。天哪，这个先选起来，太可怕了啊！对，我是过于健康的 VTuber， 真的物化女性，交往好几年。好啦，两边其实都会让人家觉得很烦，很火大。但是我觉得，可能有些男生天生就是天然呆，对，所以我觉得左边真的不行，物化女性真的。大家都要有察觉，必须要有察觉到的意识。好，我会看电影毛手毛脚。好，我们刚刚有探讨过了，约会看电影毛手毛脚，搞不好夫妻间的情趣是有在里面的。对，所以我们先快点把那个纯屌照选起来，这好糟糕。对，好，接下来。哦天啊，这两边都不行哦。好，但是好，吵架会争执会用力掐女生的脖子。好，那么我说他的对象是男生的话，他就不会了，是不是？我到底在讲什么？好啦，我先把右边选起来，因为对右边真的。先不要啊，好可怕哦！啊，鼻毛炸出又这，好，我觉得我总算可以跟鼻毛炸出说拜拜了。鼻毛炸出你真的没什么，鼻毛炸出拜拜。对，我们现在有一个更过分的选项出来了，来，我们右手边选起来，鼻毛炸出。谁漂亮女生的贴文你要说，哦好，
哦，好好好，那这里我觉得左边先选起来，左边更烦躁，右边很烦躁，但左边更讨厌。对，右边就是烦躁，左边是讨厌。对，哦，怎么都这么讨厌啊！不久さんいらっしゃい、すすいらっしゃい、黒羽さんいらっしゃい、リブジョいらっしゃい、リブヨいらっしゃい。哦，救命！救命啊！好，好，我先把很烦躁的。我们先把好，我其实也是倾向于，因为右手边形容的比较居心民意，所以我们先把右边先选起来。左边为什么没选？是因为有些男生他真的很可怜，他真的是被逼到一个绝境了，他才会做出犯罪的行为。像是刚好前2天我就看到一则新闻，那女生是诈欺惯犯，然后她从头到尾就一直欺骗这个很单纯的男生。然后等到男生知道说被骗钱、被骗财，什么都没了之后，女生还跟他说：“反正你也不敢对我怎样啦。”对。然后此话一出，那个男的就真的把那个女生做掉了。但是他真的被逼到绝境了，他什么都没了。对，所以好，我们先把这个有巨细民意的这个状况先选起来。对。什么叫你没辙？右边比较母汤，好哦，我们名牌包又出现了哈，然后逛百货公司却被认为是假名牌，好 OK， 完全不帮忙做家事，我会选起来，对，我都会帮男生找借口，就是因为这样子才一直碰到渣男，可恶，才搞得我现在不敢谈恋爱，对，像这个一直是单身猪，单身万岁，谢谢。题目没有描述清楚，只好自己设定好 OK。完全不帮忙做家事，我先选起来，因为对我而言这个非常的不 OK。因为如果真的想要一起经营我们的关系的话，做家事很重要。然后买名牌包，刚刚我们有讨论过嘛，搞不好男生自己不知道买到假货。然后其次是因为他希望自己被认同、被喜欢，所以才会买名牌包装阔，也是因为他在意女生。对，那好，两边想起来，感觉右边比较糟糕，完全不帮忙做家事，这真的不行。对，这真的会离婚，不行。这个认为女生不该留短发，怎么又出来了啦？怎么又回来了？好烦哦！怎么又回来了？我的天哪！好，我先把就是有冒犯，这两边都很冒犯啊。好，但是我觉得什么北港香炉银娃，这个真的是太糟糕了，先选起来，好糟糕。叫女生去堕胎，怎么又会？哦，好烦哦！但是所以只会爽不爽，大不大？怎么又回来了？我天哪！不要选了啦，真的都很糟糕啊！好，右手边就是烦躁，但左手边我觉得这真的就是讨厌了。对，我现在就用讨厌跟烦躁去区分好了。OK， 我先选讨厌的，烦躁的就先缓缓。我先选讨厌的，对。只关注自己需求，感受自恋难，对女生缺乏关注。这个就很好选啦。我觉得左边就很讨厌，右手边只是烦躁。对，右手边就是有些人真的压力山大，会不自觉的抖脚，可能跟他提醒一下，他真的不是故意的。对，他真的就是压力太大了，就这样子。但左手边这个很烦，就讨厌。对。已经有女友却不删交友软体，
哦，前往后对自己维持距离，从未主动有亲密举动。好，我觉得左边很讨厌，右手边我一样要跟大家说，普罗的你各位啊，生活压力真的很大，可能真的只是太累了，不是没有欲望，而是真的太累了。要不然就是可能女孩子也难取悦，女孩子就可能这个不要那个也不要，然后男生也累，对，所以基本上我觉得这个都是可以好好商量的。但是左边我觉得就很有事情，就是想找备胎，就这样子，对，左边很讨厌，对。抖脚，你们为什么对抖脚这么有共鸣啦？抖脚就是有时候就只是压力太大，就这样子，对啊，对，我们已经到64强了，我们用讨厌跟烦躁去做取舍，对。约会时没开车子来接，怎么了吗？又脚断了，这个女的又脚断了，这个我没办法。对，这个就自己走回家。对，你连车子都不要坐了，捷运也不要搭了，自己走回家。对，那这样相较之下的话，我觉得约会时没开车子来载，那真的一点事情都没有，这真的没什么，好不好？来，我们就好恋母情节来，不是故意要选女，而是我觉得另外一个真的没什么。好，言谈中不恰当。哦，二手车，哇天哪，好难听哦，超难听。哦，好烦哦，好烦哦，哦，好烦哦，啊！对，其实我会先选左边。因为右手边，就像我刚刚说的，人的欲望是必须要去被满足的。像我自己的低潮，也很多很棒的本本，那个本本真的是非常非常多的欲望群聚在里面，它很棒。你要说它恶心吗？我觉得它非常的美好。然后右手边的话，我只希望大家真的不要去看什么创意私房那类的东西。如果你们只是收一些A 片什么的，那是很正常的东西。男生如果不看 A 片的话，反而很奇怪。但是真的不要去看那些创意私房的东西。如果你看了创意私房，请你退订我，谢谢。我真的没有办法忍受。对，但是如果只是一般的 A 片的话，请多多观看，有益身体健康，谢谢。左边不行啦，人身攻击啦。对，发生关系未经，哇天哪，这就跟创意私房没两样啊。对，低潮很多宝物强迫女友配合，哇天哪，两个都不 OK。对，但是以我现在选择的话，我也会先把左边先选起来。左边我觉得已经是犯罪了，右手边或许有一些犯罪倾向，但是搞不好都有待商量，因为毕竟是女友了。不是这样讲。不是这样讲，两边都不行啦。但左边先选起来，左边超不行的。我们留指甲男、抠鼻男又出现了。好，同居时账单放到桌上视而不见哦。我觉得右手边我比较不 OK， 对，因为我觉得你同居或者是你一起经营这个家庭，你就必须有些东西就是要分担，就是要分摊。那左边的话，有些人真的有这个需求，他就必须要留一些小拇指或留一些指甲来抓痒或者在抠鼻屎，对，那个就没办法。但是搞不好他就很疼老婆，他只是爱留指甲。我都在讲什么啊？所以右手边我觉得以同居来讲的话，这个不行，对，这个真的不行。要分担呐，要分担。然后吃槟榔的男生跟，我靠，这个又体现又觉得说吃槟榔没什么了，对，他就只是吃槟榔，他不是恶男，好不好？这个选项完全右手边就很恶啊。左手边只是会担心对方的健康，对，那我们先把右边选起来，对。到底为什么？指甲错了吗？没有，指甲就只是就是可能个人有些人观感会觉得很恶心，但是基本上如果对方就听不懂那真的没什么。对，好来，没跟前任讲清楚分手就急得要先溜的。
谢谢牛妈，对你也讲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点，对我各种找理由怎样，我就各种为渣男找理由，就变这样子怎样啊？没跟前任讲清楚分手，然后就急着跟新女友交往，自以为已经分干净了，然后处处针对自己的男闺蜜，然后甚至口出恶言要求断交。其实我也觉得我自己本身是，如果跟对方交往的话，我会把我所有的感情跟交友圈处理得很干净。就是说，我也很讨厌就是跟不是自己另外一半人暧昧，我觉得这是一种很对对方很不尊重的一个做法。好，我觉得还是要断得干干净净吧。对，因为其实右手边的这个选项代表女孩子其实多少有让男生觉得没有安全感，所以我觉得其实这个有待商量，但是左边这个先选起来。说自己又来了，这个好。这个男生之间的蠢游戏不会玩到我们女生这边就算了，就是男生很蠢而已。但是左边真的很恶，左边这个我真的，你看得出来是你的能力，但是不要讲出来，真的很恶，好吗？喜欢嘲笑别人娘炮的没水准男生，在工作生活把女性能力贬低，觉得某些是女生就不行。可是我觉得很妙的是，男生之间有时候讲干话的时候，很喜欢嘲笑自己的兄弟娘炮，有时候就是在讲干话而已。对，不过右手边工作生活中把女性的能力贬低，觉得有些事情女生做就不行，其实这就比较针对性。其实两边都针对性啊，但是我觉得左边其实比较倾向于男生在讲干话，男生在讲就是男生间的干话之类的啦。但是两边其实都不太行，但是我先把右边选起来。好烦哦，超烦躁的哦。好不想选哦。左边这个就是话术的问题，那个人际沟通课可以去稍微的，可以去上一下这些课程。对，会不会聊天？左边如果好好聊天的话，其实是会有一个很好的收场的。对，好烦哦，好烦哦。好，左边先选起来。天哪！发生什么事情永远都甩锅给自己兄弟没担当的男生。这个怎么又回来了？我的天哪！救命啊！救命啊！加油加油！对，天哪！好啦，因为右手边基本上已经是很夸张的一个行为了哦，然后左边只是比较懦弱，然后右手边其实就先选起来，快点！明明就抓到男友女性聊天，然后死不承认说女生想太多，又来了！我的天哪！好，这个吸毒的、赌博的，请各位慎选。有这两个的都不要，不管男生女生都一样，有这两个的都不要，你会被拖垮，你的家庭也会被拖垮，好不好？这个吸毒的先不要。母胎单身，从未有恋爱经，在社群常发表一些男权思想。这好难选哦。你看，就是刚刚我们有聊到啊，因为跟女生发生完关系，说只是普通朋友，因为有些人真的就是性跟爱是可以分开的，像男性跟女性都一样哦，有些是性跟爱就真的是可以分开的，所以右手边，我的天哪，
右手边其实就是你们有讲好就好。哦，我的天哪！这个是我兄弟，他什么？他爸带回家，我又说他帮我放着，好难选哦。好，说真的啦，左边这个男生可能就是单纯比较想要发表一些自己的想法，但可能没有发现自己可能有些言论比较男权。但右手边说真的，其实就是比较会玩，对，简单来讲就是比较玩咖。那玩咖基本上就比较危险，但是真是各取所需啊。我右边先选起来，对。又认为男尊女卑，女性应该温柔顺从，男性应该强硬主导。又来了，不管做什么事情都要碎碎念跟说教，烦哦。玲玲先生已来在，日本社会的确就是这样子的，但是你们有没有发现很多台湾的女孩子很憧憬日本文化？这个是一件非常矛盾的事情。对，不得不说，日本的社会真的就是如此。但是亚洲人，我们台湾人却很多人很憧憬日本的文化，这也是让我觉得非常奇怪的一点。对，但是日本他们有做到男尊女卑的部分，但是他们男的部分真的是非常的压力山大，他们真的要主外把一切都扛起来，所以他们赚的钱是有办法养家的，但是生活压力山大。然后女性真的要把所有的家内事全部都做得好好。对，所以我认为左边其实就是一个文化，日本做到了，不会让我们觉得，不会让女生觉得讨厌，但是却做到了所谓的男尊女卑。可是我所谓很多嫁过去的姐妹，她们都不要说深受其害，有点不太好。但是我跟你讲了，我的姐妹比较熟悉的嫁过去就有5个，这5个里面有4个想要逃回来台湾，这个学姐就是其中一位。那第5位为什么没有要逃回台湾呢？因为她本来就在台湾。所以我跟你讲，你们要珍惜台湾的自由跟台湾的男生，因为台湾男生太温柔，知道吗？对，所以我觉得我会选右边，因为我讨厌碎念的男生。那左边就是体现了，就是日本做到了，对，日本做到，但是不会，就是反而会让人家觉得憧憬，这会让我觉得蛮神奇的。对，但是整体来讲，我会选这个。右边的男人都讨厌。OK， 可怕的怒路症，哦天哪，这个超可怕！各种理由假装意外摸女生，好恶心哦。左边这个是让人家觉得很讨厌，右边是恶心。我们先把恶心选起来，对。一群朋友去表记要出现了。我不知道为什么，对不起，我看到一群朋友去嫖妓这个选项，不晓得为什么字面上就觉得很好笑，我不知道为什么就觉得很好笑。忙着做家事带小孩对不起，我会选右边呢，因为我觉得一群朋友去玩，有些人夫他们真的是会结伴去可能东南亚去快乐一下。对，但是，对，或者是带着他们的没有见过世面的单纯的兄弟们去登短廊，对。但是我觉得这些你们安全措施做好，其实那些东西就是个人的自由。如果说你身边没有家累，没有老婆，没有小孩，其实这些东西就是一个体验，对啊。然后注意好安全跟卫生跟身心健康就好。但是右手边完完全全，哇，这个先选起来。这个我真的没有办法。好，接下来水滴尿尿，水滴尿跟右手一直瞧鸟，怎么又出来了啦？好烦哦，好烦哦。
烦哦！你又不还需要登什么短廊啦？你都一个孩子的爸了好吗？啊，好，一直用手瞧鸟跟随地尿尿比起来，我觉得一直用手瞧鸟，你可以不要这样子吗？我们刚刚已经讨论过了，大家都有瞧内裤的权利，大家有挖屁股、抓肛门的权利，因为就是可能不小心就真的很痒，你就抓一下，那个真的没有关系。但是你一直两个字是怎么了？一直两个字是有事吗？然后随地尿尿其实，对啊，这就是只能说就是蛮可爱的，不是也是有卫生问题，但两边比起来，我觉得一直用手敲鸟鸟不要啦，你干嘛啦？完全不帮忙做家事，跟女生发生完关系，只是说普通朋友。好，这个就是右手边我们刚刚讨论过，可能各有所需，之类的，这个待讨论。可是完全不帮忙做家事是怎么了？这个也不行啊，这个我是，哎，这个不行，真的是太辛苦了。对，我的 PTSD， 对啊，好辛苦。对，再配上女生的贴文。好烦哦，好烦哦，好烦哦，会一直敲得很响，好烦哦，救命啊！我今天选得完吗？好烦哦，我的天哪！我觉得以行为来讲啦，两边都觉得很讨厌，但是左边其实就是可以告他，他可能就只是嘴炮，就是键盘侠，然后实际上是个小孬孬，什么都不敢做。但右手边是你真的做了，你不负责任，然后还叫女生去堕胎，这个就对，先选起来。好烦躁哦。在工作生活中把女性的又出来了，为什么这个又出来了？好 ，OK， 我觉得怎么看就是在台下打手枪，这个完完全全不符合常理耶！天哪，这个是怎么了？同居时账单这个好又来了，跟女生说反正干都干过，你想分手就分手。我们福利熊出现了，不合要看大小跟裤子，有些人就爱超紧绷的，对，就一直瞧，是不是？我快解脱了，天啊，好可怕哦！我觉得对不起，我还是会选左边，因为左边的代表说你同居了，你想要一起经营这个关系的话，你们就必须好好的，不管男生女生都学着分摊，不管是家事或者是金钱上、经济上。但是右手边可能就是不太会讲话啦，对，就只是不太会讲话而已。对，所以对不起，我真的是对于就是长久面的经营太重视了，对。好，就像我刚刚说的，赌博跟吸毒优先，对，不是说优先选择，应该说优先排除掉，它真的很可怕。赌博跟吸毒都不要，男生跟女生都一样，好吗？对，烦躁跟很烦躁，32场而已。天哪！物化女性跟只关注自己需求与感受自虐男，对女生缺乏关注跟理解酗酒也不要，我觉得都是很可怕的事情。只关注自己的需求，感受自虐男对女生缺乏，物化女性。其实我觉得这两个都还蛮像的但是要说讨厌哪一个，只关注自己需求。好，我觉得右手边形容的比较巨细靡遗啦，因为物化有分轻度物化或者重度物化嘛，还不知道我到底是轻度还重度，所以右手边就是先选起来。可以让黑布这样薄荷体验看看，整天不工作一直花女友老婆的钱。我觉得这两个比起来，左边就是比较糟糕啊。恋母情节，我觉得那是个人的一个
喜好，我觉得其实对没有什么啦，对，只要不要就是做出一些伤天害理的事情，恋母情节真的没什么。哦，如果说想要，哦，又来了，就是去看那些女生，天哪天哪，好恶心哦！哦天哪天哪，这个是恶心跟超恶心在做对比耶。好，我觉得因为右手边已经实际上是暴力了，对，所以暴力这个，对，这个暴力这个先不行哦。做家事带小孩却被老公输在家不打，这个好讨厌，我的 PTSD 又出现了，花了吧，你走开，恶心。我觉得这个我真的觉得以长久经营下来的话，虽然说右边的真的也很自以为是，但是我觉得左边这个更可怕，左边这真的很可怕，你知道吗？哦，我天哪！偏偏有没有恋母情节？对啊，恋母又有分轻微跟重度，是。女生不管做什么都是。我们乔鸟鸟军团又出现了，这个时候又觉得乔鸟鸟没什么了，因为什么事情都要碎念说教，只是为了想体现自己想讲话，想要有发言的权利，这个很烦。我觉得乔鸟鸟不算什么了，但请在正确的地点跟时间乔鸟鸟好不好 ？OK， OK， 一直表示自己女哦，这个很烦哎。言谈中不恰当用啊！天哪！我觉得比起来两边都很讨厌，但右边比较讨厌，右边真的不行。乔鸟已经平常了。哦，又来了！哦，天哪！两边都很糟糕啊！就全部赔光了，还叫女友去信贷要翻身。我跟你讲，只要跟女生说哦，我今天口袋有好几把保时捷跟法拉利的钥匙，完全就被合理化了，你信不信？这个就资本主义的力量了，乔鸟鸟完全就被合理化了，还会被人家觉得说好性感，你知道吗？资本主义的力量，我觉得，哦，好可怕哦，两边都好可怕哎，天哪！一个是可怕，一个是渣。我靠！男性们怎么办？我这个都觉得很可怕但是还是得要选一下。哦，天哪！哦，天哪！两个都很可怕好，全部赔光，还叫女友要去信贷翻身，他妈，我可以不要理你。对不起，因为我其实会对于精神上的折磨非常的有共感，对，因为真的是，我觉得这真的很可怕，精神上的折磨真的超可怕的。哦，天哪！哦天哪，好烦哦！哦，救命！但是我觉得吸毒还是最不行的，不行，对，吸毒的真的不行哦，好烦哦！我觉得好了，两边都很恶心，但是我觉得左边真的是太过于巨细靡遗了，左边先选起来。好，说自己哦天哪！好烦哦，两个都很讨厌呢。兄弟，
我觉得给你们选好了，好烦哦。我刚刚有跟大家聊到说，其实我相信很多男生都看得出女生的罩杯，可是不要讲出来，因为真的很恶心。对，就对我们女生而言真的很不舒服。但是你们有这个能力，我相信有，但是尽量不要讲出来，我们也可以隐藏起来，因为讲出来其实真的不是那么舒服。对，然后对我也不承认有女友。好，突然觉得恶男不恶了。突然觉得恶男不恶了。发生关系，天哪！未经同意偷偷录影，这是犯罪吧？对啊，右手边可能就是优柔寡断男，左手边这是犯罪男哎。除非女性自曝基础 C 吗？左边是对私自炫耀，右边是渣，对。哦天哪！哦天哪！这个到底是这两个都好可怕救命！我觉得我整个人都不好了。学姐，救命！学姐，我知道，对，大家都很辛苦。对，我预计年底或明年年初就过去鹿儿岛找你了。你在那之前先不要恢复单身，谢谢。对，我知道在日本生活真的很辛苦，男尊女卑的状况下，你辛苦了。学姐，这两个都很地狱。好，学姐，你会怎么选？学姐，我这个给学姐选一下。来，学姐，我们身为鹿儿岛人妻的我们这个学姐救命啊！学姐，你救我，这个给你选。我真的觉得两个都很地狱。这到底是谁叫我开这个台啊？原来是自己啊，被自己弄死。学姐，你帮我选，学姐。学姐，最地狱的选项，最明了的答案，我会选择单身。大姆先生，我真的没有办法。我觉得两边都会吵架好啦，的确啦，我应该还是会先把家事选起来，家事分担太重要了，对。怎么又来了？好，我突然觉得写这个写书没什么了，我真的觉得右手边他妈超渣，真的渣到一个不能再渣。你这个写书真的没什么了，顶多我报警把你抓起来。对，反正我要分手了，我跟你没关系。但是右手边我都已经生了小孩了，我无法脱离，还要被你这个渣男嫌弃，怎么了？写书真的没什么。哎呀，女生不管做什么事情都要碎念说教，然后好，碎念说教很烦躁，但是右手边有针对性的这个东西不行，对，我们右手边先选起来。叫女生去堕胎，
这个很明显就左边很不 OK 啊。右手边可能顶多在交往阶段，好啊，真的很烦。但是我总觉得左手边这个不行啦。虽然说右手边也很烦躁，右手边就是烦躁，左手边就是不行，ダメ。刚那个不做家事的，你会做哪些？学姐，而且其实学姐之前也有跟猪猪分享过，就是柴米油盐酱醋茶啦，就是马桶尿尿，然后为什么男生总是不会好好处理这部分？真的哦，这真的就是啊，就是主妇们的切身之痛了。对，然后会拿吸尘器打他的头。好，我跟你讲，这个东西呢，真的是比较出来的。有没有突然觉得在台下打手枪没什么了？好可怕！我觉得这个吸毒真的不行我真的完全没办法接受吸毒。对，在台下打手枪也很不 OK， 但是我觉得吸毒真的会毁了你所有身边的人跟自己。对。其实说你先生是会做家事啦，其实助吉先生是会分担的，但是你们看哦，即使会分摊的助吉先生，学姐也是会想要逃回台湾，所以你知道这个经营这个多么的困难吗？两边都很辛苦，难得遇到迪卡三观这么正常，真的假的？我的选项有超脱大家普罗女孩子的选项吗？是吗？是这样吗？左边。你看，左边选对，左边就是吸了之后就会做右边的事情，所以我先把左边选起来，他就不会做右边的事情了。因为左边我们先选起来了，就不要吸毒，你就不会做右边的事情了嘛，对不对？嘿，左边先选起来，对。Oh my god， 两个都不行啊！哦，好可怕哦！我觉得有暴力就是先杜绝，对，好可怕哦！怎么又出现？等一下，好地狱哦！天哪！哦，救命啊！是不是突然觉得是不是突然觉得整天赌博好像没什么？不是哦，我觉得两边都很糟糕而且其实我觉得我不管是不是大家觉得猪猪可能选项比较三观正吗，还是怎么样？我只是把我以往自己的经验跟我姐妹的经验，把它融入这次的选择，所以我才会对这一次的这个什么女生讨厌的男生选项2选1这么有兴趣，因为我也想知道说我自己选出来的东西是不是跟普罗大众的女性是一样的这样子。天哪，对啊，都快逃吧，但硬要选，到底要选哪一个啊？天哪！两边一个是犯罪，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弄溜人，我到底该怎么选？好啦，就像我刚刚说的，赌博跟吸毒真的先不要但是我又觉得摸自己，拿女生的手去摸自己下体又没什么，天哪！好啦，我先把赌博选起来好烦躁哦。整天不工作，花女友老婆的钱，然后对外不承认自己有女友。好，我觉得有2个层面可以探讨，因为整天不工作，花女友跟老婆的钱，代表就是其实这个人的人生，其实他也完完全全不想要去努力了，他不想经营自己的人生了，他只想放着烂。但是对外不承认自己有女友的人，其实我跟你讲，大部分都是有能力的人，真的，大部分他们知道自己有能力，所以他们说这种谎，他们并不会觉得怎么样。然后就很渣他就是有能力的渣男。就是为什么有些女孩子即使被骗了，他们还是会觉得会找一些理由去帮这些男生圆，是因为对方真的是有钱有势。天哪！天哪！如果是同一个人的话，我真的想把他折断你自己没能力，然后对外还不承认自己有女友。
啊，有女友可以拿来炫耀，不炫耀真的是很烦呢。哦，难选哦。哦。怎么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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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好，对不起，我觉得两边都很难选。但是因为我对于左边有 PTSD， 因为我对于这个景象有 PTSD， 对，所以真的没办法。然后右手边很渣，但是或许他有能力，他很努力的渣。我到底在讲什么啊？哎呦，怎么办啦？我觉得左边长时间下来很折磨，我会选左边，太折磨了。哦天哪！哦，我的天哪！啊，等一下怎么办？这怎么选呢？突然觉得脱胎没什么。好，我觉得我们真的努力到前8强了，都是令人很讨厌的行为了。对，主播已经很成熟的玩到第8强了，我觉得我很成熟。好啦，我觉得赌博真的，对，真的还是要选起来。Oh my god， 这两个就是有比较有伤害，左边的真的伤害很大，右手边顶多可能打一下他，骂一下他，折断他就会帮忙了。对，右手边只是促使我女性对男性暴力，但是左手边是直接男性对女性暴力了。我真的突然就变得很双标，你知道吗？女生就可以打男生是不是？男生打女生就不行是不是？哦，这又是另外一个选项了哦。总之这个选项我先把这个选起来哦。等一下，好，吸毒赢了，吸毒对我而言真的赢了，他真的很渣，不止渣，这已经是堕落了好吗？吸毒真的很糟糕啊。痛苦是比较出来的。等一下，等一下，我觉得为什么左边这个又出现了？是因为我选择了他吗？好，我现在应该要摒弃他了，因为其实我觉得右手边真的很糟糕，右手边就是在长久相处下来，真的啦，就是当下真的会觉得，家己把酒割的喇叭，你知不？哦，不行不行，我觉得吸毒应该是会荣登我的前，不是前3，而是冠军吧？天哪！不工作，如果做家事可以吗？我跟你讲，我鱼蛋，如果他今天主内的话，然后把家里顾得好好的话，其实我刚刚在稍早有跟大家分享过，我有很多姐妹哦，她们并不是男生赚得多，然后就幸福美满哦，而是有些男生他们愿意主内，而且把家里顾得好好，小孩接送啊，然后有一些什么亲子关系都打理得很好。但是男生真的可能赚得比较少，或者是他就是自愿甘愿在家里主内。那女生赚得比较多嘛，比较有能力，他们就只是一个主外一个主内，不分性别，一样经营得很好。对，所以基本上就是说彼此互相体谅，不要常常有言语上的嘲讽，而且可以换位思考，我觉得才是经营家庭或者是感情的不二法门，真的。我的菜刀都快亮出来了，我让我流的泪真的是我姐脑子进了水，真的。
好，这两个比起来，虽然说右手边男生真的很渣，但是左手边真的就母汤真的吸毒真的不行，真的。有些真的直接败坏了全部啊！对啊，能取得平衡就好了，不管谁赚多赚少，真的有取得平衡就好了啊！我觉得有暴力倾向的就一定要先选起来啦，很糟糕有暴力倾向的只要有一次就不要帮他找理由了这怎么选呢？这个你可能就是说你吸毒之后会造成右边的状况，所以请不要吸毒。对，反正你就不要吸就对了，你就可能不会有右边的状况了。但是也是有可能有些人就是天生情商或者 EQ 差，即使没吸也是常常这样。但是我要选的话不行啊，我觉得吸毒果然是我的冠军。什么巧鸟，什么路边尿尿，什么那个真的没什么，恋母情节那真的没什么了，好不好？我想看一下其他人的排名，我要怎么看啊？所以其他人的排名反而是第9，是不是？其他人的排名打女人是第1名所以我的选择是不是真的跟普罗的女孩子不太一样啊？所以大家普遍居然对吸毒有啦，有在第9名好，可能觉得自己不会打输，因为其实我有跟大家分析过，女生也会打男生，那有些男生是逼到绝境了才动手，对，所以我觉得这部分其实就是比较双标，他没有继续明义的去形容，那这样子可能稍微对男生不太公平的状况。对，但是我觉得吸毒就是完完全全是非常不 OK 的状况了，因为有些女生她是会用言语暴力去激男生，有些男生他是被言语暴力激到真的气到不行，可能就是第一次动手就真的下手太重，然后就有前科了，大家就水小对啦，所以其实我自己会觉得说，打女人我们动手就不好，不管是男生女生，但是我觉得更严重的就是吸毒跟赌博，对，吸地。对，所以我是以可能自己5004岁的社会经验跟我身边的姐妹来看，对，就是这只猪大概是这样子去分析这些事情。我现在在练拳击，就是为了想打回去也不怕让你们知道啦隔壁你是不是？你家隔壁是？我觉得吸毒有邻居在吸毒真的是很可怕的事情，你真的不晓得他会做出什么事情，很可怕对，所以 Saber 爸爸，你要把你们家的老婆跟小公主保护好因为吸毒的人真的完全会不晓得自己在做什么。朱农先生，谢谢加入14个月的台湾话组员，虽然说我们台湾话组员是我们刚开的一个会籍，对，某个字不可以打。谢谢，而且感谢我们这个台湾话组员的这个里程碑，我顺便可以宣传一下，本频道获得了文化部爸爸的加持。来，我把这个文化部爸爸的这个加持的这个图片再开出来。来这里也真的是特别感谢巫仙老师撰写的这份企划书，又获得了文化部爸爸的青睐了耶！那现在呢，你们就是只要如果你是75块会籍的话，你只要要升级到150块的这个台湾话猪组员的话，那基本上从4月份开始，也就是说你3月份加入，那我们会统整表单嘛。那从4月初猪猪就会开始整理表单，那表单整理完就是4月初会依序寄出我们算是文化部爸爸帮大家加码的小礼物那这个月的小礼物就是跟配是啥会明信片的意思啦就是非常漂亮明信片，而且应该是新换纸材质，キラキラしてるめちゃくちゃ綺麗跟配でございます
めちゃくちゃ綺麗跟配ですね。好，然后总之就是请大家不要错过我们这一系列的文化部爸爸加码的这些小礼物哈。那除了就是6个月以来会有就是不间断的这个台语企划的算是配信之外呢，我们下个月的小礼物其实也差不多已经快要诞生了。对，那每个月都会有不一样的小礼物会寄到府上哦。那有时候寄到府上的状况下是要麻烦你各位可能台湾话组员以上的这些会籍自行填表单。那表单的部分只要你有加入我们150块会籍的话，你们到那个社群贴文那边就可以看到填表单的地方啦。这个就是有权限的，就是你有加入才有办法填表单。那么这里就是也是要恭喜我们高阶会员的部分就不需要填表单啦，这个朱迪卡就帮你们填，你们就享有朱迪卡帮你们填表单的这个算是福利啦。因为毕竟填表单真的也是要花时间，所以高阶会员的大家基本上每个月就是固定就会收到，而且是用小精灵寄出的，不是猪猪这边寄出。对，所以加入几个月就收到几个月哦，欢迎大家可以支持起来，好不好？谢谢大家。那如果说你本身就已经是300块的组长，600块的崇高经理人，或者是我们的高阶会员，那基本上您就已经有获得这样的一个资格了，只要你记得填单就对了。因为有些怎么讲，各自的部分有一些会员他们就比较不好意思，或者是不想要就是填在表单，担心可能被跟踪，对，被搜寻之类的，他们就以纯赞助来算是表达谢意之类的，那也没有关系。对，因为有些会员他们真的是表单他们真的是说没关系 Kiko des 相意思就是说没关系，就是他就当做就是纯赞助，或者说这个礼物他不收到也没关系，但请猪猪继续加油也是 OK 的。所以即使你有加入，但是我们还是会以表单为主哦，记得要填写你的表单，好不好？谢谢你们大家，我先把这个图收起来。好，欢迎加入咱的新的会员。台湾话朱组员的部分，好，我追一下聊天室。前面几名都是公认糟糕，超糟糕。毕竟吸毒可能会延伸那种 C 嘛合法化问题落到了，而且我重点是吸毒真的危害你自己、你的健康，而且戒毒是一件很可怕的过程。对，所以我觉得反正毒害自己也不要毒害家人，甚至我觉得有些宝宝很可怜，他们是毒品宝宝，就是说可能爸爸妈妈爱吸毒，然后生出来本身就是一个毒品宝宝，那个真的很可怜，人伦悲剧哎。我光想到那些孩子到底要怎么活，我都觉得他们好可怜。说真的啦，吸毒的父母高几率都会让孩子是受虐儿。对，我看过太多案例了，所以我才会对吸毒这么没有办法容忍。对，真的是零容忍。2个都挂了，打女人绝对不行，我相信没有人打得赢猪猪。所以我只是觉得打女人她就是也要看像是什么样的标准啊，因为还蛮多社会案件真的是男生被女性的言语暴力真的是激到一个已经到绝境了。对，那个男生真的也是精神压力很大。像毒驾这么多真的很可怕，可以看出来猪猪考虑的都是罗浪关系长久。对，一直以来我都会觉得说，我今天跟你经营这个关系，或者是我经营这个频道，我今天想经营这个友情，我不会轻易的放掉这个友情跟一段关系。我觉得轻易的放掉代表我没有努力过，所以我都是以长久经营去细看这些东西。对，两父子一起摔死一个烧炭，天哪，是不是呢？对呀，真的是可以不要吸嘛？你可以吸牛奶，你可以吸珍珠奶茶，都很棒。吸什么毒？怎么了？对呀，味道，天哪，小喵喵伊拉塞，可以问一下寄便利商店吗？不好意思，我们可能确定还是统一就是寄那个邮件的部分，就是那个中华邮政的部分，因为便利商店可能会衍生出可能我们小精灵那边要统整表单也不是那么方便的状况下，所以我们这边还是统一就是用我们的算是邮件出货，用我们的邮局出货这样子。对，然后提出戒烟已经很痛苦了，何况是戒毒。如果啦未来真的有太多就是邮件退回的状况，我可能会再跟小精灵商量一下，是不是要加开便利商店，就我们统一可能就是便利商店收货或者是寄货的部分了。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总之我们先1-2个月试看看中华邮政。那如果真的有太多就是大家领不到，来不及领，
被退货的状况，那我们可能就真的就是全家便利商店店到店，可能就会变成这样子。但是我们先试试看前1-2个月这样子，对。吸毒真的零容忍，我真的没有办法。对，比毒更可怕的是，小妹妹，你是不是交了什么奇奇怪怪的面线坏朋友？不然你怎么会打出这样子的一个话？我们应该是友军，不是吗？真奶中你好像也是不太好。我觉得比起吸毒，你他妈就吸个珍珠奶茶不好吗？虽然说高糖，虽然说完全一点营养价值都没有，它就只有满满的热量跟淀粉，但是总比吸毒好嘛，对不对？好，对不起，我激动了，我激烈了，对。好啦，所以就是以长久经营去分的话，其实我自己的观点大概是这些。对，然后其实我觉得男生跟女生其实压力都颇大啦。对，在台湾基本上，但是相较于其他国家其实在台湾生活非常的自由。对，所以这就是我会觉得台湾应该要提升一些自己的自信心，然后不要老是外国的月亮比较圆，是因为你他妈没有真的去日本生活过，那个压力才叫做大，好不好？我说真的，我看过很多那种崇洋媚外的言论，都是他自己根本没有在外国生活过。所以他们才不知道台湾的好。那我们有在外国生活过的这些族群，反而会很珍爱我们台湾，真的，好不好？所以有些影片会去洗一些可能比较对立性的言论，我觉得那些你们就少看，因为你们要珍惜我们生在台湾这个国家，真的很幸福。是友军吗？小喵喵，那个真的太可怕，戒不掉，就是真奶的毒，即使戒不掉，我也甘之如饴，是不是？胖的是谁？是诺诺吗？是一定是我可爱的诺诺，对不对？3高加糖尿病加脂肪肝，总比吸毒好，对不对？我们这个顶多3高糖尿病脂肪肝，自己顾好自己的健康管理，但是不会危害到我们的家人，是不是？突然就觉得3高糖尿病脂肪肝没什么了，你知道吗？这种东西就比较出来的。所以我台湾人。所以来台湾的外国人都很羡慕我的环境吗？我们的环境是一个过度自由的环境哦，自由到他们觉得不可思议哦。对，那所以一旦这个自由抽掉了，台湾人就会开始恐慌了。但是我们在享受这个自由的当下，不晓得这个多可贵。这个就是我也希望推广给各位的，珍惜我们台湾的自由。有的人是把旅游看到东西，这个就是我常常会念我一个姐妹。来，我这里可能要稍微分享一下，我这位有一些女权主义的姐妹，她有些想法，其实我也觉得我会跟她稍微不是理论啊，我会提出我的想法。例如，你们男生听了可能会生气，可是她真的这样想，她就认为说不会开车的男生不是男生。然后我听到我会觉得黑人问号，对，但是说真的，她是一个对自己很好的女性。简单来讲，她以前家境就不错，然后就会有一些，我不晓得为什么就会有一些比较女权主义的想法，像这个我就会觉得她非常的女权。对，我就觉得什么叫做不会开车的男生不是男生？如果今天在日本好了，交通非常方便之下，你有必要开车吗？好，我们先撇开有没有小朋友，如果有小朋友的话，可能还是开车比较方便。但是今天如果你生活在日本，在大台北地区，你不需要开车的话，你干嘛买车？有他自己会开，对，他自己会开，所以他就认为说男生应该要比他的能力还要好，对，所以我又觉得好，你这样讲或许感觉又没错，那就是一个愿打越愿挨，所以她其实在跟她老公很常吵架。那算女权吗？好像脑出来。学姐来日本生活缴税缴到底是不是？我们学姐就是一个非常想要回来台湾，但是她现在就是但是我也一直觉得学姐她非常的厉害啦。总之有办法穿梭在日本跟台湾之间飞来飞去，其实她也用尽了所有的力气，在好好照顾小朋友跟自己的家庭，让我觉得很佩服。这样子，如果要吸了，现在破，有吗？谢谢背上吃的，对，你要吸。不来玩一下朱迪卡迫害料理，我们槟榔造型点心，可以解一下你对槟榔的这个什么馋是吗？对，然后吃了直接看到聊天室的幻觉。等一下我追一下聊天室，不过这个大老板有司机不算男生吗？对，然后美公主病，
所以其实我觉得他真的蛮公主病的，因为其实一直以来我们出游，我都是习惯开车的那一位。那我载着他到处去走，他也习惯了。那你知道，我之前有位生命斗士姐妹，就是她乳癌的部分化疗，现在很像已经疗程结束了嘛。她就是这位生命斗士姐妹，我那时候带着她开车到处走，然后希望她可以好好的放松心情什么之类的。那在当中，我也听到了她非常多女权的想法，还有她到底跟她老公怎么吵架的。所以我觉得一个愿打一个愿挨啦，因为她就是出门就是不太想开车，但是她有自己的车，然后她会自己开车去公司上班，可是她出游就是希望别人带着她。那我自己因为很容易晕车嘛，所以带着她到处去玩真的没有问题，只是会常常听到一些就是我觉得不知道好还是不好的一些言论，但是她又常常觉得自己智商很高，觉得还蛮该怎么讲，就蛮有自信的。对，但是我觉得那也没有所谓的好跟不好。对，因为他的确是做过一些智商的测验，我也觉得他真的是很厉害。对，只是我觉得其实相较来看，我觉得她是一个对自己很好的女性，我倒觉得那没有什么，因为在结婚生子之后有各种生活压力的情况下，女孩子对自己好，然后去筛选一些自己可以接受或不能接受的条件，其实我倒觉得她很聪明。对，就是对自己好，反而真的是一件不错的事情。对。只是就对于可能不会开车的不是男生，这个我自己就比较没有办法有共鸣，是因为我自己本身我就很会晕车，我就只能自己开车的状况下，已经好几年的状况下，我自己也会觉得说，哇，真的是这样子吗？对，那这个言论可能就会比较会带来一些可能男女之间的一些争吵之类的。对，但是我总觉得这种东西可能就他们夫妻 OK 就好。我通常就是倾听的那一位啦。对，你觉得车可以不开，但你不能不会，其实两边都一定要会，这个很重要。对，就没有公主病就有公主病这样子啊。因为好容易晕车哦，每次来迪卡就好，谢谢盛虹，谢谢。有时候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价值观，但如果没有攻击，没有强迫，就在对方身上，真的是一个愿打一个愿挨了。其实我觉得他提出这样的观点，那他今天如果在筛选对象的话，刚好对方也是他喜欢的这个对象的话，或许也没有什么不好。对，像反观我觉得我自己就是因为对另一半太宽容，或者是我就天生就不会去开那些条件，所以导致我可能每次都是可能被请了，然后就觉得。就是即使被请了，然后我还要反省我自己的就是太好讲话的这一块，所以我就觉得有时候都觉得我是不是应该必须要列出这些条件，我才不会一直遇到一些奇奇怪怪的对象。对啦，所以其实每次就是跟这些姐妹聊天，我都可以就是算是接触到一些不一样的价值观，但是我不觉得那是坏事情。对，然后反观我自己，我都会觉得有时候我自己真的就是我的天性，我觉得本身就真的是太容易去同理对方，太容易被说服之类的啦。对，所以我觉得是不是真的下次真的在有对象的这个状况下，我是不是要稍微严格一点？我是不是要跟他讲说，你要是没有来载我，你就是不爱我，变成鲁小小？但是我觉得这也不是我要的啦。对，好啦，总之缘分啦。反光自己，好，对，反光自己。好了没？王子命又就，Seven 爸爸，你讲这句话你会被延上，好不好？好，我反光，好不好？我反观，好不好？好，不管怎样，祝福大家都可以找到跟自己三观合同的另一半。那即使没有另一半的话，没有关系，至少你这边还有老公的老公，谢谢。关系来讲本来就是轻松开心，你情我愿。对，那如果这段关系真的让你觉得很危险，甚至会觉得已经是不快乐了，你获得不到什么正能量的话，就快逃吧。我觉得太容易帮人找借口。对，我真的很容易，我就是太容易，就是觉得说是不是我应该更加体谅什么对方干嘛的，所以我就完完全全就会让人家觉得可以爬到头上，你知道吗？好讨厌哦。不行，这样真的不行，我应该要严格一点，我应该坏一点。
一直疯狂同理对方。我觉得我真的不可以这样子，我跟你们讲，不可以这样子，真的不可以这样子一直同理对方，不行，之前就是这样子，然后就。可是我觉得，如果生活在一起不能同理对方的话，那不就干脆不要在一起啊？就回到事情的根本，我觉得可能我没有遇到适合我的人啊，我就是一个太容易习惯去同理对方的人，搞得对方就很常常就喜欢钻漏洞欺负我，然后我还自己没自觉。唉，可是说到底，我觉得如果还有下一次的话，我觉得我还是会这样的一个我，因为我觉得关系来看的话。我还要去很干跳的算那些有的没的，我觉得这个关系很累啊，还是一直单身好了，最快乐。好啦，谢谢今天大家陪猪猪这个一下午的残酷2选1，我真的没想到这个真的是有够残酷的，天哪，他妈超残酷，没想到这么残酷，真的很残酷。OK， 我看一下，等一下它降落到哪一个频道嘞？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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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好，我们去找小蕾蕾玩吧，好像好一阵子没有过去找小蕾蕾玩了。好。所以猪猪现在要同理对方吗？对，我只要把我的拳击学起来，我捅爆对方，不是同理是捅爆，知道吗？你们也辛苦了，这不是同理帮忙找借口，男生连找都不用。真的我真的觉得我以前真的是这样子好可怕哦。然后如果是我这样的一个个性，如果遇到跟我一样就是愿意彼此同理的话，我相信会经营的很久，而且很和平。但是好死不死，我就是遇到那种。这一类型的就很容易遇到渣男不可以，不要再渣了，臭男生，臭男生。好啦，快点，我要降落到我们小蕾蕾的频道了。经过了今天的选择，果然我是一个很容易遇到渣男的猪，以后我要更加的严谨，更加的严格去同理对方。我到底在讲什么？好啦，我觉得一段关系没有办法同理，没有办法体谅的话，我也会很痛苦吧。对啊，所以如果找不到适合的另外一半，宁愿单身，真的就跟学姐讲的一样，我觉得我会继续单身下去。单身无敌，爽啦！それでは間もなくレイちゃんの枠に到着いたしますので、シートベルトをしっかり締めてください。我们即将降落到蕾蕾的频道呢。肚子好饿，我选完之后肚子真的很饿我得把残酷2选1全部都全部。我觉得哪一天我真的变得严格难搞了，可能就不是我了。你们可能高几率那个被盗账号可以退订哦。我这个类知道吗？臭仔仔，你去吃芋头啦，是不是？我们人妻这个学姐现身说法，单身才是胜利组，我们都要成为那个很胜利的你各位，好不好？母胎单身很胜利，要相信我们鹿儿岛人妻好吗？你们都是胜利组好吗？好了，大家拜拜，明天还会开台哦，明天唱歌呢，大家拜拜。